是秦始皇统一六国后最生气的时刻，天下人谁都可以说他焚书坑儒、迁民筑城，唯有跪在地上的扶苏不行。何为一统天下？何为天下大统？天下都拿修筑长城、移民戍边的事儿来指责朕，他们应该到北方去看看，不坚守北方，匈奴之祸就会蔓延至内地。你是朕的长子，他们不懂，你也该懂。父皇，孩儿不懂。郑哥这个气呀，气得把剑都给抽出来了，恨不得让扶苏把自己给砍了。持剑杀了我！起来，起来！可眼见着扶苏坚持，郑哥眼神一下就软下来了，没有了比拟天下的霸道，更多的是疲倦。刚才说的，朕都记下了。他看着扶苏，做了一个足以改变历史进程的决定。去商郡，兼蒙田郡，去看看那里真正的民间疾苦，跟蒙恬学一学带兵的经验，对你将来有好处。今日就动身，一刻不得耽搁。眼见着自己的孩子将要远行，嬴政叫住了扶苏，微微皱起的眉宇间满是慈爱。接着扶苏转身离去，望着扶苏的背影，嬴政只感觉一阵孤寂。他或许也未曾想到，这是他们父子此生最后一次见面。为了威吓六国残余贵胄，也为了给扶苏上位扫平障碍，始皇帝开始了最后的东巡。只不过这一次，他仿若知道完成上天使命一般，知道自己命不久矣。朕要死了，帮朕起草一道诏令，宣长子扶苏速回咸阳即位登基。接着郑哥掐住了赵高的脖子，手却无力地垂了下来。奋六世之余烈，扫天下之六国，始皇帝最终败给了苍天。在他死后，大秦这个一直转动的战车骤然停止，而仅仅在停止的刹那，历史就出现了让人唏嘘的必然性。法家只能成为执政的工具，绝不可沾染一丝一毫的权欲。位极人臣，一人之下万人之上的法家学术代表李斯，终是被权欲障住眼。所以啊，这个事绝对不能传出去，必须瞒着，等到扶苏有了结果，那时候才可以公开呀。而权欲最后也会反噬自身，致使大秦帝国这架战车骤然崩塌。弟兄们，一场大雨，再加上我们走的冤枉路，晚了不少天啊。大兴利瑞是晚一天折斩，按律当斩我们。到了骊山，我们也是个死。听我的，就是散，叫弟兄们都散了。刘季，你敢遣散姚毅，如果有足的罪，我现在就可以杀了你。眼前这个解散姚毅的男人，就是小小泗水亭长刘邦，字季，人称季哥。作为大秦帝国最小的官，他要押解姚毅去骊山，误了工期，横竖都是个死。面对着军差挺剑横刀，他豁出去了，只因这人太过重量级。他乃是蓝铁牛，这双板斧打遍天下无敌手，燕人张飞在此，尔等快来与我决一死战。哦，等会儿，这一世他叫樊哙来着。樊哙直接一个抱摔，惹得姚毅民夫和军差发生了冲突。刘邦三言两语就让这群民夫跟着自己进了大山，有了创业的第一波人脉。进了山，日子苦，人心思变杂着。作为一个草根 CEO， 季哥哥深谙一个道理：想要让员工踏踏实实的跟着他干，就得保证一下员工最基本的生活，比如吃得起饭。弟兄们。饿不饿呀？饿、啊！怎么，真要抢了？这几个弟兄要下山抢粮了，在此正好我们立下规矩，今后我们下山抢粮，只抢那个房顶上顶着瓦的，他们少吃几顿没关系，不能抢茅草屋的，抢了也没用，他们没粮食。啊，对对对。再有呢？只抢粮食，不许伤人，更不许杀人，杀了怎么办啊？该偿命，是不是该偿命啊？对，杀，对，该偿命，杀了人
就得抵命。身后一群人跟着附和。东乐这一听，好家伙，季哥哥这是要当山贼王啊！季哥哥当了山贼，家人可就遭了殃，一家老小整整齐齐都被沛县丞相给安排进了大牢里。亏了季哥好友萧何上下打点，才没有受太多的苦。而刚刚继位的公子胡亥卧在王座上，看着殿内舞姬曼妙身姿，对着已经身为太傅赵高说出了自己治国的主张。朕既然已经君临天下，要吃好的，喝好的，玩好的，好好的享受这一辈子。太傅以为如何呀？如此昏聩之言，我大秦太傅非但不反驳，甚至还接茬说上：陛下，这就是贤明君主应该做的呀。他这个贤明的君主啊，已经牢牢地被赵高给拿捏了。眼前这个正在打铁的汉子，正谋划着干翻郡守，反了暴秦。他就是旧楚项氏一族后裔项羽。我项羽发誓，若不杀了殷通，天诛地灭。此刻的项氏一族由项梁、项羽收治俩统领，他们得知了大泽乡陈胜、吴广起义，正在私铸兵器操练士兵。在吴中之地，项羽还结识了两名猛将季布和钟离昧。而吴中郡守殷通此时也已知晓大泽乡起义的消息，身为大秦郡守，他不怒反喜。乱世当用法，治世当用武，我终于找到了实现我理想的机会，得以一展抱负喽。手下问及，咱这吴中可是楚中旧地，郡内还有楚国旧人，隔壁各个村的村长的头都被挂到老歪脖子树上去了。大人，你快想想办法啊。殷通呵呵一笑，这太简单了，你把项梁请来，说我找他吃饭，手下颠颠就跑去了。项梁一寻思，这不行啊，我这一去指定头也得挂到老歪脖子树上去。当天夜里他就带着项羽一起去了。虽然项羽不喜欢练剑，不喜欢兵法，也不听话，但是项梁知道他是个好男孩。殷通和项梁会面，殷通一张嘴就是要反秦，这可把项梁吓了一跳。项梁公，我就直说了吧，眼下大秦不道，应该反了。大人，项梁顺着话茬一接，这殷通的野心不仅有，而且很大。有兵有粮，就缺一将，想拜横楚和项梁为将，就是不知道横楚此刻身在何处。项梁一拍大腿，这好办呢，我侄子知道。殷通赶忙把项羽召进来，接着项梁就开始暗示。眼见项羽一脑门的问号，索性直接明示了：大人想知道桓楚的藏身之地，你快告诉他，是时候了。项羽一听这话，你早说呀，直接冲上案桌，夺了剑，一剑就把殷通给砍了，接着仗剑而出，把殷通手下兵卒杀了个七零八落。这时项梁才悠悠出现，顺利接盘了殷通的士兵和粮饷。好家伙，合着殷通就是个超级空头箱啊。这边项家得了空头，决心复出，而远在咸阳的秦二世此刻正在使出的点正机，重重有赏。面对如火如荼的农民起义，乘乱复国的旧贵势力，这个刚继位就加重徭役、强征暴敛的二世皇帝能做出有效的决断吗？躲在山里当山贼王的季哥哥又该如何趁势崛起呢？季哥哥睡了一觉就被五花大绑抬到城楼下，献给了沛县县令。发财啊，勇士，你这个混蛋，你出卖我。我就说过吧，你看果然内讧了。大人神机妙算，下官佩服。为了一块栖身之地，不想再当山贼的季哥带着兄弟们去打沛县，一群衣衫褴褛的壮丁饥肠辘辘，打是不好打了，甚至还有不少兄弟直接原地便接。作为草根 CEO 的季哥哥知道他得想办法解决一下，于是等着沛县县令兴高采烈打算戏弄一下咱季哥哥。你就是刘季，没想到吧，也有今天。可接着
咱季哥直接解开绳子，一下就控制住了县令。县城的衙役见县令被人挟持，不敢妄动，接着樊哙打开城门，把兄弟们放了进去。随后刘季带着人就冲了进去，一旁樊哙扑哧扑哧几刀就把县令给捅死了，一边捅一边说，就这还神机妙算呢，啊，你咋不算算你也有今天。众衙役瞅着大势已去，只能是纷纷投奔了刘季。季哥打下了沛县之后，心中压抑的情绪一下迸发了出来，直接把县衙给砸了。直到萧何带着县里的三位家族长辈前来让季哥哥主事，他才平复。可面对主事的邀请，季哥哥却表示干不了，我不行，你来吧。萧何一听，这哪行啊，赶紧就劝呢。季哥放心飞，萧何永相随，我这一辈子为季哥吃，为季哥狂，为季哥哐哐撞南墙，这个县里扛把子的事儿就得是季哥你呀，我都把嫂子孩子都接来了。季哥没说话，兄弟们也是不太乐意，连杀狗屠夫樊哙都想做一番大事业。这兄弟们好不容易拿下这座县城，那正应该干一番大事才对嘛。面对着弟兄们的牢骚，心思缜密的吕雉及时送去了酒水，好言安慰了几句。嫂子，您这是往屋里拿呀，我帮着吧。我是特地给你们送酒的，拿去喝吧。谢大嫂，谢谢。足以可见这个女人对于人心的敏锐。而咱季哥为什么推辞，自然是要看手底下这帮弟兄到底在想什么，哪些是铁着心跟着他创业，尤其是做过县城的萧何，另则是欲擒故纵，只要越推辞，手底下的人才会越想把你拱上去嘛。哎，季兄，现在境况不同了，你不但救了兄弟，还解救了一方父老，你理当落上手。哎呀，这不是我做的地儿。哎呀，坐下。哦对，听说西历690年，也就是1000多年以后，有个叫赵匡胤的，整个黄袍加身，就是一个道理。当然，现在是秦朝，不兴黄袍，都喜欢穿黑袍。哦，胡亥在干嘛？咸阳宫大殿都养着鸟呢。建议热搜上一下关键词：井号胡亥状态井号。眼前这个穿着黑袍怒发冲冠的黑衣人是大秦帝国的丞相，他看见这大殿都成动物园了，气不打一处来，厉声质问赵高，这是谋反，要是在先帝的面前，你早就九族灭尽，挫骨扬灰。谁料到赵高整个人压了过来，丞相你可别忘了，先帝已经在沙丘驾崩了，这可是我们三人一同见证。李斯说不出话，也只能作罢。只是此刻的赵高也已经视他为眼中钉，回到家的李斯也已经是追悔不已。但此刻朝政以为赵高把握，他再想翻盘也难了。他看着儿子，不禁有了退隐之心。父亲，您明天真打算再去见陛下吗？是，咱们就卸甲归田，领着村头那只小黄狗去山里边打猎。是父亲。不过他已经回不了头了，前线士卒跑了4天4夜，滴水未进，把紧急军情送往宫中。大泽乡反贼已经攻陷7座城池，成燎原之势，请胡亥赶紧发兵救援，不然前锋可就撑不住了。赵高直接把那士卒拖出去砍了，接着对胡亥一顿忽悠，这都是无稽之谈呐，就是几个毛贼，这全都是李斯的主意。陛下，李斯要反呐！胡亥是个单纯的人，一听这话居然信了，呜呼哀哉！我大秦七世明主怎么就摊上了这么个玩意儿？当然，这是我东乐一人之言。这胡亥和赵高两人商量了半天，决心回老家的李斯可不知道啊。他再次请奏胡亥，趁着大泽乡的火还能灭就赶紧灭了，这样就能腾出手来管管六国余孽，不然等着火烧起来，烧到阿房宫，陛下的脑袋就得挂到老外国的树。胡亥闻言长叹一声，今日寡人豁然开朗啊，一秒杀，二谋反，你谋反的你。李斯绝望地闭上了眼睛，接着就被赵高打包到了囚车上，等待他的是大夷三族腰斩闹事。至此，法家学术代表人物秦始皇的左右手李斯正式下线。总揽李斯一生出身寒门，得始皇重用，视若兄弟，却一时贪恋权势，崩殂了整个帝国。吾欲与若父牵黄犬，取出上蔡东门，逐狡兔，岂可得乎？那么谁才能救赎这个日渐崩殂的帝国呢？
这个正在 cos 肖申克救赎的男人就是霸王项羽，当然他要救赎的可不是大秦。此时一个骑马身影忽地掠过，抛开历史不谈，项羽这么一个阳光大男人被人偷窥了，肯定是要打拳的，于是他飞扑了过去，两个人当场就扭在了一起。来者正是项羽的好基友龙且，他这次也不是自己一个人来的，还带来了几百个精壮小伙子。项羽一看眼睛都直了，龙且老董哥了，瞅着项羽眉头不展，赶紧问问咋回事啊，要不给你找个小伙子练练摔跤去。项羽赶紧摆了摆手，原来那日在项梁大帐内，项梁召集大家伙开会，咱们创业之后啊都没打过一仗，我瞅着东郡这个地方很好，很不错呀，你们谁愿意去做先锋啊？项羽当仁不让地站了起来，我愿任先锋。季布白了项羽一眼，心说毛头小子你抬杠是不是？主公给我800人马，一日之内必定立刻此城，杀其城主。给我300人马，半日之内定能克其城，杀其主。主公给我100兵士，半日之内定能克其城，杀其主。我带10个人，一个时辰之内定能克其城，杀其主。你们不要再打了，不如这样，让东乐来，东乐1分钟之内定能让观众老爷们给我点赞评论收藏。当然呢，项梁这不认识东乐，只能让项羽和季布击掌盟誓。心下此城者便可服人，若谁再敢寻衅，定斩不赦。就这样，我这不给你带人来了吗？300个精壮小伙子，咱冲了东郡就完事儿了。项羽一听这么不动脑子的事儿，我可太喜欢了。好，咱们就带着300人血战东郡。血战东郡怎么来形容项羽人生中第一次战役呢？当项羽一个人翻上女墙的那一刻，战斗就结束了。等着季布带着人马来到东郡的时候，好家伙，就看到满身浴血的项羽。行，你猛，我季布服了。项羽是一败收心，咱季哥哥是一点精神都没有，第一战就吃了败仗，手下人还起内讧，秦军不日就要攻打这个小小的沛县，季哥又该如何破局？弹丸小城沛县能够抵御秦军的攻势吗？都怪你，要不是你跑那么快，至于伤这么多兄弟吗？混账，你站住脚了吗？谁又埋怨你了？这两个人可不是打情骂俏，刘邦不听萧何劝阻，强行收购胡陵，不仅没收购下来，还被人打得丢盔卸甲，手下将士都搁这甩上锅了，人心不好带呀。季哥当然明白这个道理，第二天召开沛县集团会议的时候，季哥首先就承认了自己的错误。怎么都低头耷了脑袋？是因为这仗打败了是吧？吃败仗跟你们有什么关系啊？你们都表现得很英勇啊。是我刘季犯下的错，这仗本不该打。咱季哥这一次认清了，带兵打仗啊自己真不行，但咱沛县集团刚成立，人心不能散，我打仗不行，我画饼可以啊，跟着我刘季干，以后一顿饭10个馍，顿顿有肉。画完了饼，季哥也没忘了强调一下军纪，一番操作下来，众人的心思就安定下来了。刚严肃了军纪，沛县府衙就被群众冲了，被季哥安排成副将的雍齿就出事了。有百姓举报雍齿夜踹寡妇门，季哥很生气，连夜就给雍齿绑了。面对季哥的询问，雍齿表现得义正言辞。我在沛县给你练兵啊。放屁，你好好想想你都干些什么事儿。这个时候雍齿才悻悻地承认了错误，给咱季哥气的呀，兔子都知道不吃窝边草，呸，恶心，我都关着灯，这种事儿你可以花点钱吗？花点，哪怕偷偷摸摸的呢，简直就是土匪，土匪都不如，还说练兵让百姓念你的好，就是一句话，恶心。一转头，季哥就把这吃窝边草的雍齿扭去斩首示众。就在樊哙即将动手之际，那兔子居然出来了，表示你情我愿，只求季哥饶雍齿一命。季哥知道这一遭自己冤枉了雍齿，可为了军纪和民心，他还是打了雍齿50鞭，这让心气儿高的雍齿埋下了怨恨的种子。当然呢，现在的季哥再怎么折腾也不过是一线之地，不成气候，真正威胁大秦帝国的还得是大泽乡叛军，而经历权力更迭，名将所剩不多的秦帝国，谁能铲除叛乱呢？哪儿来的10万大军？哪儿来
的石板大军。咸阳宫那团小小星火还是烧到胡亥和赵高的屁股。陈胜称王后，连战连捷，手下大将钟文一路冲冲冲，数十万大军破函谷关，距离咸阳就几百里。胡亥气的都要把桌子掀了，说好的几个盗匪呢，怎么一扭脸就给我整出个十万大军出来，变戏法呢？现在去调长城兵团也来不及，咸阳城也无兵可调了。这时候天降猛男出现了，这个叫张邯的男人上前请奏道：陛下，依臣之见，周文实乃村夫野汉，不懂带兵打仗，在骊山有驻灵的贼徒十万，陛下，臣恳请陛下颁布诏书，大赦天下。胡亥一听，眼下确实没有比这个更好的主意了。张邯，就交给你去办，全朕旨意，骊山行徒一律赦免。胡亥继位之后，由于赋税过重和执法不严，很多老百姓都活不下去，索性把砍人抢劫当兼职来做，抢成了快活几天，抢不成就得被抓进去，四舍五入是个一本万利的买卖，被抓的人通常都被关到骊山大营。所以这个骊山大营集中了自始皇以来全秦国上下所有的高级精英犯罪分子，哥谭市人称小骊山了，属于是。这么个人杰地灵的宝地，这么多的凤雏卧龙，张邯老哥一点都没浪费。他来这儿就为了办三件事：砍人，砍人，还他娘的砍人！杀一人者免刑期，杀两人者可积功，杀三人以上者全家脱离奴籍。你看，这就是简单的从奴籍退化成了士兵，阶级跨越了，属于是。众所周知，当一群砍人放火的精英聚在一起的时候，往往会卷出个头头，俗称带恶人，文雅一点也可以叫 Godfather。 这骊山里就有这么个猛人，此人名唤英布，早些年就因为砍人被处以情刑，故而也被称为情布。张邯一看这情布未来肯定是个人才，干脆就拉着他一起干，结果没两天情布就溜溜球了。这个骑着马的男人停到了小杨官的面前，一句话就改变了他的命运。你叫什么？我叫新。你们是？跟我们走。哎，东郡之战后，项梁拜项羽为大将军，正式出道。可此乃楚地，要召集楚人得名正言顺，这差事就交代项羽手里了。楚怀王死了都几十年了，我上哪儿找个他儿子去？楚国谋士范增呵呵一笑：“你带着人骑马出去溜一圈，看到第一个人就是楚怀王了。”项羽一听是这个道理，于是这小阳官的命运就彻底被改变了。你看我还像个王吗？这个小杨官还不太明白是不是王，那得看项梁的脸色。项梁说他是，他就是王；项梁说他不是，他就是个放羊的小杨官。楚地反了，传遍了天下，天下都在造反，多一个少一个也无关紧要。周文都要打到咸阳了，要反就趁现在。可接着秦国铁骑就给了他们当头棒喝，我大秦铁骑可不是面团捏的。张邯打造的骊山军团骤然出击，周文可没想到秦国除了王离远在边关的长城军团，还能凭空造出来一支军团出来，被打了一个措手不及。面对着穷凶极恶的骊山军团，更是一路被赶出了关中。可张邯带着骊山黑道天团们穷追不舍，周文这支大军本就是孤军深入，粮草供应不上，面对这帮从骊山进修出来的卧龙凤雏们，更是打也打不过，逃也逃不掉。最后周文被张邯追得孤立无援，只得拔剑自刎。打败了周文的张邯没有丝毫停歇，挥兵东进，逼近荥阳，直接击溃了内讧的吴广军团。打败吴广，张邯一路收拢溃军，集结骊山主力，正面陈胜。陈胜不敌，撤退到下城父，被马夫给暗杀，大泽乡张楚政权就此落幕。天降猛男张邯无疑是给大秦给续住了。英布小儿，随我来。英布正在睡觉，猛地就看见一匹马闯了进来，自己刚梦到和一个大和尚打架呢，梦都给惊醒了。谁都有个起床气不是，抡着枪就冲出去了。何人敢夜袭我大营？我在骊山砍人专业进修的时候，你还在玩泥巴呢。说罢了，英布就带着一群人追出去了。可不料陷阱出现，英布一个不慎落马，阳光大男孩项羽调转乌骓马，天龙破城戟抵住了英布的喉咙。英布，你服不服？英布撇了撇嘴：偷鸡摸狗袭我营寨，乃卑鄙之举。人说项籍英勇盖世，我看
不过是暗箭伤人的巧取之徒。项羽一听这话，你不服就咱们明治两军阵前再打一次。说完骑着乌锥就溜了。等到两军列阵，周围军士喊声震天，双方主将可都是不服输的主，一者阳光大男孩霸王项羽，二者骊山80万犯罪教头英布。两人在马上交手数回，猛然间英布瞅准机会一枪刺出，可谓是一点寒芒先到，随后枪出如龙，就是可惜这龙生生被项羽擒住，借着枪势把英布举在半空，然后一甩，英布整个人在草上滚了几圈才消了地。反观项羽平稳落地，把英布长枪丢了回去，两人这遭马战便不斩。英布要一斩骊山80万囚徒总教头的枪法，整个人跃起一枪就刺了出去。项羽侧身一挡，两人都是高手，一寸长一寸险，你来我往又是数个回合。项羽势大力沉，一己之威让英布整个人连退了好几步，把枪杵地才勉强站稳身子，接着撑起长枪，长枪如潮水连绵不绝。项羽何等能为，天龙破城戟掠过英布脖颈，直插到老树身上。英布眼见良机天赐，展开毕生所学化作一道流星，两人兵器相交，项羽侧头，天龙破城戟在英布脖颈轻轻一划，就可送英布去见梦里的大和尚，只是项羽却松开了手，连声道：好，能和我项羽交手数合，算得一条好汉。翻身跃马，看着骊山犯罪天团出来，英布正式发出了工作邀请，接着就和乌锥马消失在了英布的视野里。英布站在原地呆了半天，心到了，你还没说给多少钱呢，老板，一天几个小时工时速不打仗呢，不吃饭可不行。人是铁，饭是钢，季哥哥也知道道理，没粮人心就会彻底散掉。这样，让曹参、周勃还有夏侯婴明天各带着100人的队伍，专门袭击秦兵的辎重。大哥说了，打得过就打，打不过就跑。他们现在人多，咱们打不过呀，那这趟就白来了。这群正在休整的秦军怎么也不会想到自己会被一群饥肠辘辘的农民给冲了，错愕之间，这群拿着锄头铲子的人就冲了过来，这群人眼睛都冒着绿光一样，抢了粮就跑。龙啊，这几天我们可抢了不少的粮食了。是啊，弟兄们一听说有了粮，一个个眼睛都冒光了。好啊，不过得拿出一部分粮食给当地的百姓。季哥手段着实不错，不仅仅收获了沛县百姓的民心，还让自己的名声传播了出去，甚至连章邯都有所耳闻。报，张将军，今日粮仓还遭到几个反贼的骚扰。嗯，怎么回事？说是姓刘的队伍，但是我看只是几个反贼罢了，这仗还没怎么打，他们已经像狗一样的狼狈逃窜了。几个苍蝇而已，赶走便罢，退下吧。诺。章邯挥了挥手，让斥候下去了。一不小心就错过了改变历史进程的机会。让我接着听前线还有什么激动人心的坏消息是，这关中的陈胜虽然已经扫平了，可朱棣的叛乱仍是不得平息。张耳、陈馀拥立了赵王，齐国旧地的田氏重新聚拢，韩广进占了蓟城，自立成了燕王。周氏拥立魏咎为魏王，还有项梁的楚军也在不断的运动当中。好家伙呀，章邯工作了一天，是一个好消息都没有啊！满头黑线的他，是没空理会小小的刘氏了。当然，他不理，有人会去收拾咱季哥哥。守住这道城门，就是守住我们的家。给我杀！杀！杀！这是刘季创业以来最惨烈的一仗。为了吃饱饭，刘季带着人四处抢掠秦军的辎重，抢到了泗水郡郡监平的身上。平又不是章邯，没有那么多战士，直接点名点将冲了过去。面对着黑压压的秦军，季哥在城墙上面上还是很淡定的，心里在想啥咱就不知道了。人还真不少。一旁萧何就说了上中下三策，上策找人，找人借兵，中策溜溜球，下策坚守沛县。季哥想了想，找人借兵我虽有薄名，但借兵这事儿，周围几千的义军能不能来是个未知数，中策也不好，再进山打游击当山贼王，兄弟们好不容易聚拢起来的人心都得散掉。选来选去，最后只剩下了下策，那就没得说，只剩下了鏖战。所幸由于季哥广散粮草，
沛县上下是空前团结，有贡献木头板子的，有贡献木床的，有拿瓶瓶罐罐的，有搬木头的。黑压压的秦军面对着小小的沛县，觉得优势很大，于是第一波箭雨就射过来了。大秦帝国向来以利箭出名，只是这一波啊，季哥来了一遭草船借箭，把射在木板和稻草上的箭拔下来，季哥不就有箭了吗？眼见箭雨没啥效果，接着扛着云梯的秦军开始了悍不畏死攻城战。攻城战从来都是极其惨烈的，城门被撞开，猛将樊哙手持短斧立在当中。天下虽大，可身后就是沛县，我们没有退路了。今日谁与我共同浴血，谁就是我的袍泽兄弟。秦军搞不懂这些人为什么如此英勇，为什么死战不退。风停了，秦军退了。夏侯婴、樊哙等人爬上尸体堆砌出来的小山，发出了震天怒吼：不打赢了。眼前这个男人是楚汉第一猛男，他现在要把鼎给举起来。古往今来啊，能完成男子单人举鼎项目的最出名的就是秦武王嬴荡的，举完了整个人就直接终身退役了。你以为项羽想举吗？一开始他是想拒绝的。咱们先谈点正事儿吧。项将军请讲。为了拓展势力，项羽和龙驹找到躲在老林当山大王的桓楚和余英，想让他们加入项家军。桓楚和余英当山大王很舒服，没啥必要下去，就客气了一下，说禹王庙里有一尊铜鼎，不重也就几千斤吧，你要是能把它举起来，俺们哥几个跟你走也不是啥问题。项羽一听，那咱就去禹王庙试试。这试试就试试，桓楚手下七八个力士一起抬这顶都抬不动。龙驹一看直接怂了，简直就是庞然大物。你看这么多壮汉抬纹丝不动，这事儿咱不能扯了，不能一根筋。项羽一听，太对了，驹哥，找个茬溜了吧。桓楚老懂人情世故了，赶紧给项羽龙驹找了个台阶。项将军，刚才我在营中说的多有得罪，都是戏言。回家喝酒去。龙驹当时就不乐意了，你是不是阴阳怪气？你是不是看不起我？男子汉大丈夫，一言九鼎。项羽脸上一阵无语啊。啊，对对对，这鼎你举吗，好兄弟？啊，区区个小鼎就把我们吓着，知道项将军是谁吗？啊，对对对，好兄弟，你知道嬴荡咋死的吗？别说了，你哥于虚的头大吗？在我们项将军的手里，哎，他就是个球啊。对对对，这人脑袋和铜鼎能一样吗？一个小鼎，一个鼎算什么啊？对对对，来，项将军给他们整个活，举一个鼎啊。对对对，你可真是我的好兄弟啊，龙驹。项羽是无了大羽了，只能是选择进行男子单人举鼎挑战了。他先是贯通了全身力气于手，接着深吸一口气，猛地一抬，姿势不对，再来一次，猛地一抬，地面寸寸揪裂，竟然把这千斤重的禹王鼎给举起来。桓楚和余英哪见过这样，直接就投了。桓楚、余英投了，雍齿也投了。帮我修书一封。啊，请大人吩咐。未向大人敬起。这封信你写得写，不但写，还得替我送到未向大人手里。雍齿儒雅随和地把信送了出去，趁着刘邦等人出去找郡监平打架。哎，主公，这要依我看呢，咱们现在就应该趁着这个势头，转攻方宇，再下虎林。这郡守逃到哪里，咱们就追他到哪里。对，这群人正其乐融融地商量着怎么追郡监平呢。刘邦是万万没想到啊，雍齿一把夺沛县的指挥权，直接把家给偷了，还抓了刘邦妻小。什么？他勾结周氏投降了魏王。刘邦这个气焰，连夜就带着人冲到沛县城下了，扯着嗓子在下面喊：雍齿，嬴哥以前都背叛我，我包答应了你吗？你下来。雍齿嘿嘿一笑，让我下去，你怎么不上来呀？我跟你们说，你们的家眷都在我手里呢，你再墨迹我就放箭，让楚汉直接完结了，你信不？刘邦留下一句恶狠狠的：你拥兵自重，我刘季不会轻饶了你。调转马头就走了。雍齿在城楼上这个开心呢，你开心你倒是射两箭，万一中了呢？
雍齿反了，季格很生气，粮食都在沛县呢，咋整？我就不明白这是为什么。让兄弟们再进山当山贼去。楚汉三杰的萧大人很快就想了个办法，咱借兵啊，找陈胜借，就说一直替他守着城池，对他敬仰万分，就是以后就得听人家的指挥。刘邦一听，这个不重要不重要，只要他能借给我兵，能够让我打雍齿，什么条件我都答应他。然后他来回踱了几步，刘邦和萧何一合计，干脆呀就挑起雍齿和周围兵马的矛盾，多找人借，东借借西借借，还愁打不下沛县了。很快呀，季哥带着兄弟们去投奔自立的楚王景驹了。在路上他猛地发现一队兵马，刘邦上前一问，居然是博浪沙刺秦的张良。季哥那是一阵磕头，我们这帮弟兄吃了败仗，准备投奔楚王。哦，沛公也要去投奔楚王？怎么，我们是同路？正是。这话说出来，刘邦放心了，埋伏的兄弟们刷刷刷全出来了。然后咱季哥又客客气气地对张良说道，不知道我们是不是可以一起走了？好啊。张良表示，我不想跟你一起走也不行啊。这是刘邦创业以来最能体现出他政治敏锐的一次危机，他正带着张良有说有笑地投奔景驹，结果探子来报，哥，何事？不好了，景驹被人诛灭。被谁？项梁的人吧。再去看。诺，上。面对如此危局，有的说咱们溜了吧，有的说去当山贼王去吧。咱季哥踱了几步，做了一个惊呆张良的决定。那我们就打。打景驹。可景驹现在已经被灭了。接着打。打景驹，统治队伍，全速前进。全速前进。马驹如雷，刘邦刚来到城下就开始叫马上。将军，你下来，居然敢冒楚王，下来给我引战。城头上的龙驹一看，哪儿来的人呢，让我扛扛。两人聊了几句，一听龙驹说景驹被项羽灭了，咱几哥那演技就上来了，我们就是来打他的，这被你们灭了。龙驹一听，原来你也是打景驹的呀，那一定是好兄弟，放他们进来吧。就这样，刘邦顺理成章的进了城。刘邦这手段让张良都自愧不如。晚上刘邦、萧何、张良三个人喝着小酒就开始商议互吹了，沛公真乃大智慧，不敢当不敢当。子方兄，博浪沙刺杀秦王真乃豪杰也。不至于不至于。互吹了几句，刘邦就开始发工作邀请了。我倒有个不情之请啊，不知道能否留在此地。面对着沛公炯炯有神的大眼睛，张良想都没想就同意了。第二天就跟着刘邦一伙人去找项羽借兵去了。好家伙，这一路上给刘邦一伙羡慕的，这铠甲真亮，这武器真棒，这马真多。这群刘姥姥进了项羽的大观园，还没见到项羽就被人赶到马厩里去了。张良见状就建议说，来都来了，多少借一点，万一借了。于是项羽大帐外就响起了一个声音，禀将军，沛公求见。让他进来吧。这是刘邦和项羽第一次会面。刘邦看着项羽，似乎想起了当时始皇车驾驶过时的那句，大丈夫当如石。你说什么？做男人就得这样。很多人都认为项羽是个莽夫，可他们不知道咱阳光大男孩的数学好得不行，季哥找他借兵打沛县，项羽就展现了自己优秀的数学才能。借你兵可以，但我有个条件。啊？借你5000还我8000。哎呦，李将军，我没这么多人。你有多少人？3000。加上我借你的不就齐了吗？啊啊！咱季哥怎么也不会想到，项羽还真借给了他5000兵士。这一支军容整齐的兵马，白盔白甲，在阳光下都熠熠生辉。阳光大男孩骑着乌锥溜过来，沛公，报仇去吧，别忘了你我的约定啊！江将军，你放心，这5000兵马，我一个不会给你少带回来。
这一遭下来，刘邦自知肯定是要并入项家军了，但只要能报仇，有点代价又算得了什么呢？等到五千项家军来到沛县城楼下，雍齿心头一凉。别慌，我们坚守城池，他们打不进来。你在这守着，我去看看。大哥，溜了。雍齿怎么也想不到自己还没等跑就被抓了。季哥见了雍齿惨兮兮的样，气也消了一半，就问他，你为啥要背叛老子？雍齿头一扬，胸一挺，非常自豪地说，不过是想听人尊一声主公罢了。刘邦直接把雍齿扭到主位上，结结实实地给雍齿行了大礼。主公大人在上，受刘季小儿一拜。雍齿这下开心坏了，咱季哥站起身来，对着雍齿嘿嘿一笑，看我明天怎么收拾你。这一说，雍齿晚上肯定是睡不好了。你直接砍了，雍齿都不难受，你不告诉他，这比杀他还难受。第二天，雍齿就精神萎靡地推上了刑场。哦，身旁还跟着他啃了的小白兔。萧何在一旁拿着竹简开始数落雍齿的罪行：忘恩负义，乱我军心，妖言惑众，夸耀军功，卖主求荣，骨肉相残，罪无可赦，理当斩首。勇敢的雍齿在凄凉的刑场上，在刽子手中间高傲地昂着头，这是骄傲放纵的叫喊。来吧，让暴风雨来得更猛烈些吧。雍齿等了半天，发现自己还活着，萧何的声音才悠悠传来，然沛公念其为方乡故旧，免其死罪，当场释放，逐出沛县。雍齿一听这个开心了，带着小兔子就跑了。跑了没两步，还不忘嘲讽两句，你不杀我，你会后悔的。溜了。不得不说，刘邦真是玩弄人心的高手。在秦末动不动屠城的世道，刘邦放过了沛县百姓，又放走了背叛自己的部将，这声望不就水涨船高了吗？只是咱季哥一个人孤零零坐在沛县县衙，露出了疲倦。主公，审对完毕，八营归楚。前路怎么走，季哥不知道，但季哥知道大丈夫当争天下。谋士的智慧到底有多可怕，轻而易举就可以玩弄刘邦于股掌之中。刘邦正带着兄弟们回项羽大营，迎面撞上了一个怪老头。让我来为二位引荐，这位前辈是范增范老先生，是位贤德的前辈，旷世奇才啊。幸会。沛公初次相识，三生有幸。张良跟着刘邦一起归了项羽之后，就被项梁看上了。张良借口自己乃是韩国丞相之子，想要光复韩国，如果光复，定与楚国结盟，互成犄角之势。项梁一听很开心，甚至还给了他一千兵卒。这一招金蝉脱壳，让张良顺理成章地得以摆脱项梁的控制。当夜，刘邦和项梁彻夜长谈，惺惺相惜。临行对刘邦建议道，如今项家树枝好比一棵参天大树，沛公日后欲想成就大事，现在还需要在这棵大树下遮风挡雨啊。刘邦将此话牢记于心。沛县之后，刘邦就被并入项家军。项羽大帐内，范增对刘邦已经有了杀念。我看这个刘季兵马虽然不多，但部将个个是精锐，项梁公用离间计逼走了张良，他也能隐忍不发，他日定能非同凡响了。在范增的建议下，刘邦的手下老部族被分到各部，又给刘邦安排了一下流寇新兵，接着又命令咱季哥哥去攻打襄城。这是范增的阳谋，若是季哥带着这样一群新兵蛋子都能打下襄城，那他之前的旧部就不可能再还给他。若是打不下襄城，范增也有理由借此向刘邦问罪。刘邦知道阳光男孩项羽想不出这样的计策了，但季哥也有应对之法。襄城之战，刘邦故意惨败而归，项羽得知战果，整个人都笑了。就这样，范增你看中的人就这水平了？用后世的话来说，这刘季就是曹丕他媳妇儿去菜园子甄姬拔菜呀。刘邦到了大帐，倒头便跪，你这些兄弟我用不惯，你把我旧部给我，我保证打下襄城。这演技都可以拿奥斯卡小金人了。他甚至信誓旦旦地说道，你就给我一天时间，就一天，我带着我的弟兄去打襄城，如果打不下来，我把脑袋放在这儿。这样不仅破了阳谋，还顺利收拢了手底下的兄弟。手下老兄弟一路从沛县砍到三尾石屋，还怕个小小的襄城不成？
可夜里一个消息让刘邦傻了眼，一万多的秦军正在骑马来的路上。刘邦这才明白范增这个老狐狸提前知道这个消息，所以才没有反对他收拢部下，所以才没有阻止项羽任由他攻打襄城。这是刘邦第一次认识到顶级谋士的智慧，他到底该如何破局呢？不撤是死，撤也会是死，这仗我们必须打赢。你能想象发起狠来的刘邦有多凶残吗？他中了范增的计谋，在生死存亡的边缘，为今只有攻下襄城才能夺下一线生机。你永远想象不到刘邦也有阵前搏命的时刻，他驾着战车冲入了战场，战场上马蹄声混着厮杀声响作一团。眼见刘邦身临战场，沛县集团爆发了无与伦比的战斗力，刘邦身先士卒，左突右砍，这场鏖战竟然被刘邦给打赢了。从沛县出来的兄弟死伤了大半，这都不用范增拆分他们，他们自己都要死难了。一旁萧何建议，咱不是有五千降卒吗？不行全收了。刘邦摆了摆手，萧大人，我们一个都不留，五千个俘虏全部交给项羽。项家军帐内，范增又一次向项梁和项羽建议，刘邦这个人得杀，他志向不小，日后肯定会成为我们的大敌。可项梁和项羽一致决定，不仅不杀，还要大大的奖赏。为了表明忠心，彻底打消怀疑，刘邦只身来到项家军大帐内，表示自己是项羽的部下，这五千降卒自然也是任由项羽处理。项羽说这五千降卒该杀，刘邦刚想劝解一两句，项羽就打断了刘邦，你说该不该杀？该不该杀？该杀。刘邦无奈转身，这一刻他认识到他做不了项羽。夜里，项羽命令钟离昧把五千降卒引到城中。将军，何时放箭？何时放箭？城门关闭，无处遁逃，惨叫整整持续了一夜，襄城燃烧的业火却炙烤在刘邦的心头。他问了沛县集团的兄弟们，怕死吗？兄弟们早就把生死置之度外，而刘邦却留下了一句，你们真以为黄泉会有回头路啊？鱼啊鱼啊，这世道就是不公平，不是你吃我，就是我吃你，是我吃了你也不解饱啊。这个跟鱼说话的年轻人叫韩信，他穷得好几天都吃不上一顿饭了。眼见韩信钓鱼水平实在不行，旁边的大姐看不下去了，抱着洗衣盆走了过去，从怀里掏出一块饼，小伙子饿坏了吧？韩信人虽然穷，但是嘴很硬，我不饿，我能钓着。大姐心说了，我衣服都洗完了你也没钓上来，说着就又把烧饼递给了韩信。不饿，真不饿，快拿着吧，我能钓着，真不饿。什么是嘴上说着不要，身体却很老实啊？眼见着韩信接过了饼，大姐抱着盆继续说，他呀每天下午都在这儿洗衣服，韩信要是饿了下午找他就行。韩信听着也不答话，就吃饼。吃完了饼，韩信就跑到街上摆摊卖卖草人。怎么说，韩信也算是一表人才，惹得一个叫季桃的小姑娘心花怒放，这就让街上杀猪的不乐意了。要知道在秦末杀猪屠狗之徒都是有钱有势，这咋村花看不上他，看上一个天天钓不上鱼的街溜子，这肯定不行啊。于是带着小弟就来找事儿的，谁让你在这卖东西的，经过我允许了吗？卖的这都是啥呀？知习贩履之徒都会编个草鞋，你搁这儿做草马交保护费了吗？韩信不想理他，转身就想走。你想走啊？晚了，把钱拿来你再走。韩信收拾烂摊子，眼都没抬一下，没钱，你喜欢草马就拿回去用吧。土狗的心里想了，哼，我喜欢插花弄玉，我不喜欢草马。他一瞅这穷鬼身上还有把剑，剑是不错，可是大爷就是看不惯你挎着剑成天在街上晃来晃去那个熊样。韩信瞥了他一眼，你看不惯你往别处看呗。泼皮还是不依不饶，你既然有本事跨线，那你就有本事杀人。今天就两个选择，
要么你拿剑杀了我，要么你活在我的当下。周围的吃瓜群众可开心了，韩信微微一笑，跪在地上，在众人的冷眼和嘲笑里钻了出去。窝囊废，白长这么大个子还拿剑呢。面对这一切，韩信丝毫不在乎，他收剑转身离去。秦末乱世，大丈夫要有一番大作为，参军立业才是他的归宿。我看项家军就不错。溜了溜了，紧急军权，紧急军权。这是什么人？项梁一看，拦在自己战马前的是一个穿着项家军衣服的小卒子，自己是这里的老大，直接砍了对自己名声也不好，于是做出一副温和的样子。一个士卒有何紧急军情？还是让开吧。将军，在下韩信。项梁脑海里搜索引擎咔的一下启动了，从诸子百家到六国贵胄就没听过这一号人呢。韩信这就已经咔咔说上了，说章邯打败了陈胜吴广，不进不退，就把部队停在平原上，明显是想把部队分割成两块包围定陶。项梁听了半天，在战马上的他居高临下的看着这个小卒子，我要是他我也这么打。韩信露出了一脸骄傲的模样，可项梁眯着眼睛策动着战马从韩信身旁掠过。好好当你的兵吧，别胡思乱想。在秦末时期，人均幼儿园小班肄业水平，普通人根本得不到啥教育机会，世家子弟哪怕是项羽这种不乐意学的也耳濡目染看了不少。这项家军里除了骊山大营的英布，基本都是士族出身，他自然是看不起这么个无名小卒。现在的年轻人看几本兵书就了不起了，真是在被窝里放屁能文能武了。韩信不知所措地看着项梁离开的方向，喃喃道，你要没想过会死得很惨。项梁可没时间理他，他要出兵直接灭了章邯，谁来了都没用。这是项梁公一生中最轻狂的时刻，连扶大秦之将倾的章邯都丝毫不放在眼里。将军你可要明察呀，那秦军虽新败，可那章邯可是有上百场战役的名将啊，不能轻视啊。项梁出身豪门贵胄，自幼习武，饱读兵法，打起兵以来一场没输，刚刚还在东阿干翻了章邯，不就是个小小的章邯吗？我连他老底都摸清了。面对着楚王智囊宋义，项梁是一点面子都没给。宋义面上端着笑，心里早就在骂了，但是他仍旧是好言劝道，最可怕的就是将士们骄动，骄动必败，不如不胜。如今恐怕将士们该骄的都骄了，该堕的也都堕了。将军孤军深入，我看这新刻的定陶用不了多久就是一座榜城。这话说话，项梁反倒是笑了起来。要说这叔侄俩性格本质是相似的，他起身指着地图，近日来连日大雨，道路泥泞，章邯怎么来找我？等大雨停了，我就去濮阳找他决战。这话一说，宋义整个人就不好了，脱口而出，项梁公。好了好了，项梁摆摆手，脸上洋溢着两个字，自信，接着就开始吹上了。梁若有幸大败秦军，一定请先生与我同入濮阳城。项梁一边说，宋义一边摇头，赶紧是找了个借口溜。听说将军需要遣使去齐国相约灭秦大计，宋义不才，想替将军走一趟。那就有劳先生了。宋义缓缓地抬起头，那眼神像是看一具尸体。也亏了宋义跑得快，还不到半级的功夫，陷入一座孤城的定陶就被章邯攻破，项梁轻狂的一生也就此落幕。楚包秦成天意，今日项梁功败身死，但却不甘心。作为楚国后裔，项梁完成了复楚的历史使命，把灭秦的接力棒递给了项羽。可没有项梁制约，项羽也愈发暴露本性。集合队伍，走！哎呀，不能去！去！站！去！你们怕死？啊！不
公，主公，你们这时候怕死？这是刘邦演技的高光时刻。定陶城里，章邯大败项梁公，各路诸侯都不敢去救，生怕被章邯一锅全炖了。刘邦不知道吗？刘邦可太懂，但是他知道自己只要演一出戏，就会彻底绑上项羽的战车。樊哙在刘邦演技的巅峰，恰当的送出了一击最强音，一榔头就给刘邦砸晕过去了。等刘邦揉着脑袋醒过来的时候，仗早就打完了。他把兄弟们叫过来，厉声质问道：“谁打晕的我？”樊哙站出来：“主公，我不打你，众兄弟们都得死，你也得死啊！定陶已经陷落了，项梁公救不了了。再有，那约好的几路诸侯一路都没有来啊！”刘邦是装作恼怒的样子，要把樊哙给砍了。虽然面上是这样说，但他心里怕已经乐开了花。就这时候，刘邦的沛县小集团去撞章邯这辆战车，不出意外的话，肯定是直接退市了。眼见兄弟们给樊哙求情，刘邦展现了自己驭人的技术。这时候，斥候来报，打破了氛围，项羽来了。刘邦眼珠子转的溜圆，来呀、啊，把樊哙推出去打50鞭子。临了还不忘嘱咐曹参一句：“主公，我曹参，诺，大轻点儿，明白。”这戏唱一半的，就等着项羽登场呢。项羽一来就看见樊哙被抽得血淋淋的，推开门，好家伙，刘邦是披麻戴孝，一行热泪从眼眶里滚了出来。项羽悲愤的心一下子就得到了慰藉。刘邦一见到项羽，演技就更上了一层楼。搁现在，那肯定是热搜关键词。井号，刘邦演技炸裂。井号，项羽一进来就质问刘邦：“到了定陶城下，不救项梁公？”刘邦一边流泪一边说：“自己害怕兄弟们送死，才下了这个决定。”“既然是你决定不进城，为何处罚你属下？”刘邦看项羽这么问，赶紧说：“这是自己的主意。”项羽这个人特别看重兄弟情，他一看刘邦为了给兄弟开脱，把责任都揽到自己身上，当下是感动不已呀、啊。嗯，忠厚有难，我叔父不顾一切赶去救援。然而我叔父有难时，唯有你这只人马，连夜奔袭，跑了百里路，杀到定陶城下。你不进城，我不怪你。你这样为我叔父戴孝，我心里感激不尽。你是我项羽的好兄弟。刘邦一看项羽，这是真情流露了，借坡下驴，顺势说道：“我能成为你兄弟，请大哥收我项羽一拜。”刘邦一看，马上趁热打铁：“不求同年同月同日生，只求同年同月同日死。”于将军，有一天你有难了，我刘基以命相报，哪怕有一日兄弟反目，无论你做什么，我断不取大哥的性命。刘邦这番操作已经算是奠定了他的江湖地位，项梁一死，项羽就成了项家军的实质领袖，可以在项羽的庇护下偷偷发育，以谋天下。而项羽此刻心头只有一个念头：打，一定要打。传令全军开拔去陈留。作为一代霸王，叔父的去世已经让他彻底失去了冷静。季布当下出声的反对：“此事去，将会导致不可追回之败局。”项羽依旧是我行我素，此刻的陈留就是章邯给项羽设下的陷阱，若是连夜开拔，只有一条死路，但军令一下，任谁都无法阻止。这时候营帐被揭开，范增进来直接就说道：“绝对不能，现在打陈留不是时候啊。”范增好声好气地劝解项羽，此地离陈留太过遥远，要长途奔袭，没到地儿力就竭了。结果项羽一看范增就来气了：“你咋活着呢？不是由你给我叔父出主意吗？”范增有苦说不出：“好家伙呀，定陶又不是我一个人劝，宋义劝了，韩信劝了，我也劝的，你们项家没一个听话的，我不伺候了。”范增恶狠狠地吐出一句：“我瞎了眼。”把项梁公的佩剑也丢了出去。拿着，项梁公嘱托，把这把剑交于你手，希望配得这剑上所承载的荣誉。项羽看着剑，眼泪是哗哗的往下流啊。
拔出剑，方若就冷静了许多，一边掉眼泪一边看，哎，范增呢？别跑啊！啊，别追！啊，跑不动了。范增这个怪老头，两条腿跑出去没两步，项羽带着人就来了。显然呢，这时打定主意，你不回去，我就抓你回去了哟。项羽看着范增是翻身落马，咣当一声就跪下。看着项羽，范增这个气呀！你的智慧什么时候比得上你的勇气和野心？你再来跟我说话！我去了。说着拔剑就要自杀，项羽呢一看，这哪能行啊，直接赤手握住长剑，老老实实的跟范增认错。接着项羽一想，我已经失去一个爹了，我要把我失去的亲手再拿回来。从今以后你就是我父亲。范增一听，属于是贝壳退房，绷不住了。我父亲了，我怎么成父亲了？这老项家一伙人都是旧快递掉下水道，老坑货了。项羽这小子不能说是天资聪慧吧，那也得是个智商掉线。项羽不管这个呀，拍拍范增的肩膀，要不咱回去商量商量军情去。爹，这一对父子正激烈的讨论着军情，一个身影却悄悄地摸了上来。我要亲手杀了江汉，替我叔父报仇。将军。范增这个老狐狸一脸的无奈，这小子冷静 CD 就一击，这又开始上头了。也罢，范增在地图上一指，我们现在屯兵位置孤立无援，章邯要包抄过来，咱被围起来包饺子肯定不行。项羽来回踱了几步，可以把刘邦的人马放置在这个位置。范增一听，直接提出了反对，机要位置你怎么能让刘邦这个滑头进驻？项羽抬起头看着亚父范增，我们现在是结义兄弟，他会听我的。这时候清脆的声音传来，那身影现了模样，这身影就是刚做了项羽帐前持戟郎的韩信。作为一个享有一番大作为的人，他选择了最干脆的做法，单刀直入，直面领导，属于是闭着眼睛看王八，无视规定的。钟离昧一看，你小子怎么上来了，有这么个表现的机会？韩信表示我不出去。项羽一看，你一个小执戟郎还想发表意见，属于是看中猪流哈喇子，你也配吗？范增在一旁刚举起手，心到了，你要不让人家说两句啊，结果直接就被钟离昧给推出去了。项羽这边商量着复仇，小杨官这可就是没憋出什么好屁来，项梁公一死，制约他的最大武力有一丢真空气，他就马上跟宋义商量怎么让自己掌握权力。先是在广邀天下诸侯商讨灭秦大计，二是找个人选制约项羽，一来二去就瞄上刘邦了，给刘邦封侯让他制约项羽，这样一来弱化了兵权，就相当于加强了统治。在定陶，刘邦得到消息开心坏了，可算是有借口能够脱离项家军了。刘邦二话没犹豫，直接吩咐道，对，洛晚在告知弟兄们准备一下去彭城。这是大秦帝国最强悍的一支军队，一出场就让富庶的邯郸沦为一片焦土。赵国的土地真肥沃啊，适合种麦子，不过可惜的是，赵国最大的都城马上就要变成一片焦土了。众将士听令，进城之后不得滥杀百姓。杀！消息传到项羽的耳朵里，项羽按耐不住性子想要决战，只因为这支军团的将军是当年杀了项燕灭了楚国的王翦之孙王离。王秦必出。我一直在等的就是这天，等王离的到来，等复仇，各位，是时候把他给灭了。怪老头范增面对项羽这表现估计都习惯了，他项羽不知道王离这支部队的底细，范增可知道啊。王离所率领的是蒙恬一手打造的长城军团，正儿八经的老秦人嫡系军团。虽然王离不如他爷爷厉害，可章邯战绩太猛了，刚冒头的六国旧势力跟打地鼠一样挨个揍了一遍，给人老魏王都给逼自尽了。哎，但毕竟是人，还叫自己亚父，还是好声好气的劝呢。咱们刚吃了败仗，章邯又跟王离合兵一处，咱们兵少，现在楚怀王又叫咱们回彭城驻防，内忧外患，眼下决战无疑于送死。项羽脸上虽然一脸吃屎，但还是很听话的下令，传令英布和蒲将军回防彭城。
彭城城楼上，小杨官探出头来看着项家军，项羽此刻一脸不耐烦，他是没想到这小杨官胆子居然如此大，不仅让他卸下佩剑，还要大王还有令，收去众将军的兵符，由大王统一调配。涌动的暗流在项羽和怀王之间搅动，项梁公一死，曾经的小杨官现在不甘心再做傀儡。项梁死后，章邯王离合兵围攻巨鹿，楚怀王芈心在彭城召集诸侯商议救赵一事。当今天下诸侯唇亡齿寒，一旦秦国把赵国打没了，那这其余的诸国贵胄可就真是悬崖上扭秧歌，好日子到头了。朝堂上，楚怀王跟宋义商议，兵分两路，一路北上驰援巨鹿，一路西进进攻咸阳。这样的举措无外乎为了分治项羽的兵，作为驰援巨鹿的主力，楚怀王更是把自己的心腹智囊宋义给空降了过去。宋义听旨，臣在，寡人封你为上将军，统帅三军，并封你为卿子官军，与诸侯联合交涉，项羽为次将，范增为末将，你们协助上将军率兵河北救赵。臣遵旨。这个空降的宋义是个铁铁的怀王党，安插这样一个人选，足以可见小杨官颇具政治智慧。只是可惜光有智慧无用，没有兵权在乱世只是空谈，所以为了更加制约项羽，楚怀王甚至抛出了一个让刘邦无法拒绝的理由。西进之路异常艰辛，寡人下旨，我与你们约定，无论东路西路，先入定关中者为王。此话一出，满堂惊悸。就在无人应答的时候，我季哥哥心说，我等的就是这个机会。当下先是谦让了一波，我呀智谋不如咱宋义老哥，武力不如咱羽将军，但是我对怀王的忠心耿耿日月可见呢。他信誓旦旦地表示，只要我还有一口气，我一定要西进。咱怀王一听这个，当即就从王位上站起来了。粮草吗？寡人给你补齐，谢王上。刘邦无视了项羽要吃人的眼神，当时就给怀王跪下来了。当然呢，如果怀王芈心提前看过剧本的话，可能会跟他的老祖宗一样大声感叹，楚国被骗了，骗得好惨。当然现在的芈心可是春风得意马蹄疾，甚至在大军开拔之刻都不忘记去阵前耀武扬威，这是放羊娃一生中最巅峰的时刻。楚国的男儿就要抛洒热血，寡人就在这里等你们，等你们凯旋，跟你们一同饮酒欢呼庆祝。虽然楚军兵卒给了这个便宜王上一点面子，但怪老头是一点面子没给这个王上留啊。随他去吧，当苍蝇在唱歌。放羊娃亲手给宋义系上红袍，楚军在宋义的带领下驻扎在了安阳镇，整整十日，宋义就在大帐里饮酒作乐，也不问军事，这让项羽急得不行。这安阳镇不是久住之地，不仅天气渐冷，而且周围没有人家。项羽来到大帐催促，这宋义只会说自己腹中已有良策，请羽将军不要着急。当然咱老宋也不忘了嘲讽一下阳光男孩项羽，要论起披坚持锐征战沙场，那我宋义比不了你羽将军，可是若论在这军帐中运筹帷幄，那你羽将军就比不过我宋义了。项羽一想，你这意思不就是说我没脑子吗？行，项羽转过身走出了军帐。宋义这种行为啊，就属于是钟馗道长跳粪坑，往十里缩腰。你说这宋义是图啥呢？说好听点，以逸待劳，等着那个出头鸟先消耗一波章邯，再收残血。其次呢，他也有私心，他想把自己的儿子安排过去给齐王当丞相，纵横家属于是让他给玩明白了。但是他不明白的一点就是，咱阳光大男孩是个动手能力超强的人，当夜就直挺挺地闯进了宋义的营帐。正做着大梦的宋义一瞅，哎呦，这不是项羽吗？刚打了一声招呼，项羽这个小能手嘎嘣就把宋义给嗝了。当即啊，项羽就拎着这颗球走出了大帐，朗声宣布，不管你们信不信，怀王给我传了密诏，让我杀了宋义。众将士一看，好家伙，头都没了，不信也得信呢。宋义是处理完了，项羽就跟着范增回大帐了。路上项羽就问宋义的儿子咋处理的，范增呵呵一笑，在帐篷里。你把他抓住了？首级在帐篷里。
然后范增又说了，你这个老小子做事毛毛躁躁，别老让我擦屁股，有事儿记得跟我说。项羽那是满口答应，范增哼了一声，能就好了。这是决定大秦命运的一战，我30万秦军在此将他团团围住，巨鹿被围，各国援军必将驰援到此，而我30万精兵早已等候多时，此战必将解除我秦国的祸患，而此战也必将成为我秦国的最后一战。此刻的巨鹿像是一座孤城，秦国犬牙交错，护城犄角，周遭诸侯王的军队也俱是不敢与秦国交锋，整整对峙了一个月，不敢有丝毫进退。章邯的战术十分简单，就是围点打援，王离的长城军团10万人包围巨鹿，章邯则通过漳水的水路和甬道不断地给王离输送补给，同时也可以通过甬道快速地把部队集结起来。王离将军，楚军现在情况如何？项梁死后不久，楚军的主力项家军在宋义的规制下所剩不到1/3了，可是项羽在危难时期的表现深得楚人上下的赞誉啊，加上宋义刻意排斥，反让项羽得到了更多人的同情和支持，声望大增啊。项羽和范增带着楚军来到漳水对岸，也深觉此战难打，但项羽就敏锐地发现，想要破解巨鹿之局，最关键的就是破坏甬道。于是骊山砍人专业进修多年的英布此时被委以重任，英布所率领的先锋军攻击秦军辎重和甬道，不求战胜，只求破坏。大帐内，项羽展现了他非同一般的军事才能，他认为这些甬道虽然提供了便利，却也让章邯的部队难以展开，一旦甬道和粮草受到攻击，章邯就只能以小股部队驰援，难以展开大军，彻底剿灭英布。言止于此，范增眼睛一亮，他和项羽都清楚决战的时刻到了，章邯和王离不能合兵，辎重粮草被烧，王离所率领的长城军团必定军心动摇，剩下就只剩下了一个，集中一点，登峰造极。亚父，决战的时刻到了。这是注定载入战争史上的战役，这场战役之后，大秦帝国将名存实亡，这场战役之后，整个天下会记住一个24岁年轻人的名字，项羽。项羽和范增敏锐地发现了破局的节点。打仗靠的是决心和勇气，我们有什么好怕的？我们活了那么多年，等待的就是这一刻，消灭暴秦，恢复大楚的光荣，让我们像男人一样死去吧！元帅将军，不是不归！不是不归！不是不归！不是。于是，项羽在渡过漳水后，砸了锅，凿了船，带着40000精锐越过了漳水。破釜沉舟之后的项羽军团没有丝毫犹豫，他们也知道这一战只能赢不能输。当下爆发出视死如归的气势，项羽更是身先士卒，率领亲卫，每次接战就直冲秦军中军。面对项羽，秦军精锐长城军团溃败了，项羽更是在乱军丛中斩杀秦将苏角，生擒了长城军团的领袖王离。秦将射箭，面对钟离昧季布围追堵截，选择自焚以谢大秦。而面对汉勇的楚军，原本作壁上观的诸侯联军也终于有了动作，全军丢下辎重粮草，轻装突击。兄弟们，现在是你们建功立业的时候，向秦军进攻。这些诸侯瞅着秦军猛的时候不敢去打，有机会打落水狗抢功是一个个敢为人先了。有了生力军加入，本就主将被擒战心溃退的长城军团彻底宣告败亡。这一支曾经追随王翦统一六国，几风划过燕北，马蹄踏平齐鲁，劲弩射穿南越，坚盾驻守匈奴，一战而败，饮恨消亡，成就千古无一的霸王之名。太史公记载，项羽此战胜后召见所有诸侯诸将，他们全都跪在地上不敢抬头仰视。从此项羽便不是楚国的上将军，而是有了统辖所有诸侯能力的上将军。巨鹿之战让项羽威名威慑天下诸侯，可此刻的秦国还有最后一个名将在坚守。楚军大帐内，范增和项羽正为章邯的问题头疼。楚军逢战必胜，章邯军却每战必退，进援城中，伤亡惨重。这几日他按兵不动，章邯的名气也日渐下降。然而，敌军的主力部队实力尚在，就像是可以说是漳河水为界，
焦灼状态。赢了巨鹿之战之后，面对秦军俘虏，联军粮草问题骤然凸显了出来，而章邯迅速做出了调整，从战略进攻转换成了战略防守。虽然小摩擦不断，但是集团性的大规模战役就是打不起来，这让诸侯联军一时撤肘。按照咱阳光大男孩的想法，你章邯，我项羽，咱俩找一个平原，咔咔摆好阵型，两军一冲，谁打赢听谁的。可章邯不这么想啊。现在的局势，秦国东面的版图六国复辟，属于是春秋战国又来了，但章邯背靠咸阳，有瘦死的骆驼老秦人给他输血，不就是六国合纵攻秦吗？几百年前就经历过了，耗到六国撤军，咱老秦人再休养生息一下，再让这山东六国知道你们的大秦帝国又回来了。章邯想法是好的，但是他万万想不到压死稻草的最后一只骆驼不在六国，而在咸阳宫。这东有项羽的联军，南有刘邦，这咸阳城怕是守不住了。那您的意思是说，只有撑得一时算一时喽？这是秦二世胡亥一生中最窝囊的时刻。章邯战败的消息传到咸阳，连一向窝囊的秦二世胡亥都震惊不已。他在朝堂上指着赵高的鼻子开骂：你不是说就几个盗匪吗？你不是说章邯王离不会输吗？不仅前线输了，怎么还有敌军都打到函谷关了？胡亥努力平复着自己的心情，嚷嚷着自己要这正是个机会，你们明白吗？朕从今天起要发愤图强，亲自看各方的战报，朕人皇二师，一是统一天下，二是治国安邦。赵高就在底下跪着，皱着眉头，心说这小子脑子烧坏了。胡亥说完一长串，如释重负的缓缓吐出了一句话：看来这大秦的重任呐，就落到朕的身上了。说完就溜了，留下了一脸懵的赵高。赵高返回丞相府，跟着自己女婿商量：你说这胡亥咋回事？脑子秀逗还不听话了。女婿也很懂啊，要不岳父，咱们二一天作五，直接把胡亥奶死。甚好甚好，你的妻妾家小我帮你好生照顾，好女婿，奶死的事儿就交给你了。好女婿严乐一听，知道自己不去也得去，于是领着人就来闯望夷宫了。宫内侍卫一看，拦都拦不住了，气势汹汹的冲进去一看，好家伙，咱胡亥哥这儿假努力呢，说着要重新振作御驾亲征，那不还是载歌载舞插花弄玉。严乐冲进去，对胡亥没有一点尊重：足下骄奢淫逸，滥杀无辜，如今天下人都反对你。这意思就是让胡亥自己把自己嗝了。胡亥怂啊，此刻的胡亥后悔呀，哪怕蒙恬将军还在，哪怕李斯丞相还在，大秦何至于此地啊？这皇帝我可以不当，能封一郡为王吗？不行。马虎好。不行。那能不能放我一条性命？不行，就是不行。于是就出现了开头的一幕，他把剑横在自己的脖颈上，却始终下不去手，最后哭喊着：臣还能帮帮朕吗？臣为陛下送行。自此横征暴敛，荒虐无道，在咸阳宫里开动物园的六国卷土重来的缔造者，楚汉相争的导火线胡亥，彻底走下了历史舞台，而赵高这个罪魁又走上了朝堂。这是弄权一事的赵高最后的挣扎，他刚伙同好女婿把胡亥宰了，现在就商议着另立新爵，言语之中视大秦皇帝如玩物。谁敢与我争锋啊？我想让谁当皇帝，他才能当皇帝。
朝堂上，百官拜丞相赵高如拜皇帝。赵高缓缓坐下，弄权一世的他压根就没想挽救即将倾覆的大秦帝国。赵高的出身低微，母亲低微卑贱，他再怎么努力好学也没有任何升迁的机会。索性他净身入宫后，巧言令色，又写得一手好字，讨得始皇喜欢，留着给自己写东西，做了中书令，可以说是一步一步做到了最高。从卑贱的贱奴之子到左右天下的丞相，赵高却没有一点大局智慧，坐着只要讨好关东六国，把秦国降格，一切就春秋战国如故的梦。本相宣布秦为亡国，皇帝复称为秦王，而立公子婴为秦王。丞相英明。而他对于前线仍在坚守的章邯是三天一条密函，表示咸阳撑不住了，你快回来吧，咸阳撑不住了，你快回来吧。而在咸阳城，司马欣得知了胡亥已死的消息，整个人瘫在地上。大秦完了，大秦完了。在好友叔孙通的告密下，司马欣才知道原来赵高要杀自己，赶忙带着亲卫冲破关隘，直奔章邯大营而去。赵高的心思很简单，把章邯也卖了，把大秦也卖了。他虽然治理政务整肃国家不行，可他赵高一步步走到最高靠的是脑子，留条后路尽享荣华才是他要做的。可章邯可就惨了，司马欣这一波消息直接把章邯带到崩溃了。臣等还要死战陛下。大胆赵高竟敢弑君篡位，我要立即回宫，亲自手刃了这帮奸贼。胡亥的死亡是个信号，赵高随时可以借由军事让章邯死。前面有楚国联军冲锋，后面还有赵高被刺，粮草越打越少，他的心态终于崩溃了。他感觉自己眼前是一片绝路。我章邯立功是死，不立功还是个死。我今天打了胜仗，竟然还要向敌军去投降，这天底下有这样的事儿吗？给我拿点酒来，给我拿点酒来。胡亥死后，大秦最后的大将章邯心态也绷不住了，眼下就派出了使者跟项羽求和。他是来投降的，据传赵高杀了儿氏，惧怕章邯和司马欣找他算账，召他们去咸阳报秦家完了。结果项羽犯起小性子，非要跟章邯在战场上比划一下。范增这个怪老头也知道项羽老毛病又犯了，属于是肚脐眼里放屁，不知道怎么想的。但毕竟是人家亚父，也得好言相劝，人家投降你不接受，非得跟人打一下嘛。章邯所部战斗力硬啃下来，咱们还得搭上老本，犯不着。项羽闻言喘了两口粗气，亚父说的对呀。山岳之间，项羽和章邯两个当世名将终于得见。可今时不同往日，曾经妄图再造大秦的惊世名将，现在是卑躬屈膝的降将；曾经纨绔不可一世的阳光大男孩，现在已经成了天下诸侯莫敢仰视的上将军。降将章邯叩见项羽将军。将军，不必如此。旋即，这两个本来敌对的将领坐下来聊了几句。出乎意料的，面对曾经的仇人，项羽表现得很客气，甚至跟亚父范增商量给章邯封了雍王。闻听此言，章邯一时错愕，封王？大秦都要不在了，封王还有什么意义吗？此刻的章邯犹如灵魂被抽走了一般，早已没了一丝一毫的心气儿。总揽章邯从咸阳拢兵到兵败投降，不禁唏嘘不已。回首望，少为咸阳人，初为少府，得良机从军，一展抱负，望再造大秦山河，破张楚，败魏，破韩，杀项梁，兵为巨鹿，边巨王，以待天下诸侯。这一切恍惚如梦，那大秦的明月还会朗朗照之吗？你们这个可笑的帝国，竟然被我这个人不人鬼不鬼的阉人给毁了。这是中国历史上第一位弄权太监赵高的遗言。在杀死胡亥之后，章邯的投降让赵高惶惶不可终日，积极谋划着自己的后路，同时也立了公子子婴为秦王。而我们便宜秦王子婴正窝在房间里擦拭着自己的几瓣，丝毫没有要当秦王的喜悦。任谁都看得出来，被胡亥和赵高折腾下来的秦国早就只剩下一口气了，唯一能续住的资本人还投敌了。面对这样的开局，你让谁来都白扯。
你哪怕把中华上下五千年里找一个皇帝出来，面对子婴这现状来想办法光复大秦，那是唐太宗看了摇头，明太祖看了叹气，成吉思汗看了都摸不着空弦，康麻子看了得找是个猪苏写进剧本，这难度简单点讲就是光屁股做水晶以卵击石了，属于是。三子婴还没打算放弃，他身上流着老秦人的血，这一刻秦朝七世余烈的光辉在天上看着他。我们若不早做打算，大秦的基业就将毁在这个阉人身上了。请父亲以国家为重，剿灭赵高，到了决断的时刻了。面对自己便宜女儿和韩谈，情真意切，背过身再转过身来，言语就充满了坚决。那就赌一把。呜呼哀哉，历史上老秦人赌过不少次古运，如秦孝公彻夜思索商君之法，破除祖法求强，如秦惠文王任用张仪破合纵开辟东出道路。可子婴身旁没有商君，没有张仪，赌的也只是大秦帝国还能续几天。中国历史上第一位玩弄皇权的太监赵公公正在看闲书，便宜女婿严乐就颠颠地跑过来，一听原来是新玩具子婴居然说自己病了，他放下手中的如何拥有健康的小丁丁，听着耳旁女婿汇报工作，子婴装了好多年的疯，沐浴更衣给自己整病了，还真把他当成一个王来看待了，还真别扭。不去。女婿好言相劝，刘邦娶了武官了，咱们要不要做出样子给群臣看看？赵公公点点头，女婿说的有道理。下一个镜头就带着一干小太监悠悠哉的跑到子婴府邸去了，结果呀小公主就说了，那啥丞相大人，我爹现在身子骨柔弱，受不得惊吓，要不你自己一眼进去吧，人多了他怕。赵高白了小公主一眼，往屋里望了望，这就是欺负咱赵公公看的书上。后世有个叫赵光义的，那家伙俯生烛影，一锤子八十把自己亲哥干没了。赵公公最后带着一个太监来到子婴的病榻前，不得不说呀，咱赵公公老演员了，演技媲美秦末冠军刘邦，一张嘴就是陛下没事吧，老臣来晚了，明天就登基了，你行不行啊？子婴啪的坐起来，从枕头底下抽出一柄长戟，赵公公我是真男人，比你行多了。赵公公当时演技就崩了，小公主拿着刀推开门，韩谈带着一堆太监猛地就杀了出来。赵公公一看，好家伙，确实来人了，来人杀自己来了。你们想干什么？你们想造反吗？赵公公属实是读书少了，这情况还求着子婴呢，老臣苦，老臣累，老臣给您铺皇位。眼见众人没人反对，赵高也是认了。公子婴，你可真行啊，我赵高真是小瞧你了。接着就出现了开头的一幕，我赵高是干了一些事儿，沙丘，你们始皇帝死讯的是我，杀死你爹扶苏的是我，胡亥杀了这个废物的还是我，诛杀你们皇室的宗亲，镇将功臣，隐瞒战报，把持朝政，这都是我。好家伙，属于是恶贯满盈了。子婴是直接破防的，扑哧一击直接把赵高送走了。各位看官觉得杀得好，可以把杀得好打在弹幕上。这是大秦帝国的回光返照，秦三世扶苏杀了赵高，整顿了咸阳城内的秩序，可任谁都知道大秦是神仙难救的结局。小关内依靠天贤饿死了关东多少诸侯，小关守将正在巡视，看着年轻的兵卒一时悲怆。多大了？十七。家里还有什么人吗？两位兄长都战死了，家中还有一个母亲。守将点了点头，并未搭话。天亮时分，张良带着樊哙等将带着兵马前来叩关，还未接近箭矢如昼，张良一马踏出，又往前行了几步，便又是一轮箭雨停在了马蹄之前。樊连兵，箭在又是多少步？150步。张良轻笑一声，便让全军回应。大帐里，大老粗樊哙白弄着一张秦军大功，一脑门子的问号。先生，你这是，你都把我搞糊涂了。
张良一看是时候表现真正的技术，知不知道汉初三杰的含金量啊？他问樊哙，这弓箭射300步，我们扣关的时候有一兵一卒受伤吗？樊哙一想，一个没有啊。张良又说，我驱马向前50步也没被射中，为啥呢？这樊哙的小脑袋瓜嗡嗡不明白，那是为何啊？张良负手而立，这就说明他们的防守仅仅是做做样子。这样一说，樊哙和卢绾两个人都懵了，做样子给谁看？张良笑而不语。不一会儿，夏侯婴拿着一支箭飞奔而来，张良扯着箭给这些沛县流氓集团念了一下，大概意思就是咸阳让我们死战不降，不然杀我们全家，我们本来都要投了，现在降了也不是，不降也不是，您给出个主意吧。出就出，我张良怕这个。一扭脸，张良就跟着卢绾一起进小馆了。张良的主意很简单，假打，光喊口号，破了关，那基本上咸阳方面就认为你们全体战死了。小馆守将深表赞同，于是刘邦军队一边喊着杀，一边就进了城。当然小馆秦军亦是如此，属于是秦朝假赛了，建议秦国电竞协会严查。我是说，如果秦国还能续上的话。这是汉高祖刘邦在讨伐暴秦路上最暴露无赖的一幕。面对前来投奔他的狂儒利益姬，他不仅没有好脸色，甚至还想，我现在不想定主意，我想撒尿，我想撒尿。我帽子，哎，我今天开始我要自己上厕所，我爸爸妈妈你们不要小看我。更过分的是，刘邦把他的帽子当尿壶之后，还让利益姬帮他倒了，利益姬整个人就不好了。好家伙，出了门还被嘲讽了。我说了不让你见吧，操！利益姬也有脾气啊，气哄哄的就走进去了，一见到咱季哥哥就说了，有酒吗？老子要一边喝酒一边跟你说。刘邦大手一挥，腾腾腾就上了2壶好酒。利益姬喝完，刘邦裹着被子愣是不喝。好家伙呀，利益姬心说了，你这个老流氓是不是看不起我？那我就不客气了，你是打仗打仗不行，喝酒喝酒不行，历城打不下来还想打昌邑，结果被堵在陈留，再堵一会儿人都要没了。你呀，你的心思我一清二楚啊，想不战而胜还不损兵折将对吧？季哥哥病重缠身，也不跟他废话。你说吧，你怎么帮我？明日我去陈留城内，老夫只需一席话语，管教陈留拱手而降，我军不战自胜。一听这个，季哥不含糊，咣当就给利益姬磕了个头。当然也可能是感冒没有啥力气。那我就拜托了，不敢不敢不敢。这一遭，季哥也是想看看这个老头到底水平如何。另外一方面，自己这西进的路上确实需要一个能出主意的谋士。咱季哥也是属实没想到啊，这利益姬一出手，那就是老神仙放屁，不同凡响啊！这是楚汉第一说客，一代狂儒利益姬的首次表演。他要游说陈留县令，使其投入汉高祖刘邦的阵营。兄弟，为了你。你就是杀了我，我也要说。此刻县令正兴高采烈地招待他这位老友。诸位弟兄请。眼下刘邦大军压境，县令还能跟利益姬饮酒，足以见县令胆色非常。这利益姬何许人也？陈留县高阳人，人丑家穷，1米5酒，私塾肄业，喜欢喝酒，乡里乡亲尊称其为狂省，不尊称的时候四舍五入约等于楚省。但是哪怕真不会做人，依旧有至交好友。得亏县令一直都是利益姬的至交好友，哪怕是官至县令，哪怕兵临城下，老友叩门岂有不开之理啊？酒过了三巡，利益姬就开口说了，我说好兄弟啊，现在沛公兵临城下，咱们得趁早打算呢。沛公部下一不践踏庄稼，二不纵容抢掠，三不屠戮俘虏，简直是乱世明君呢。我的好兄弟啊，现在大秦无道，不如咱就投了吧。谁知道县令猛地就站起来，本县乃大秦县令，受皇上恩典，守土尽责是我等本分，社稷危难之时，本县岂敢贪生怕死去出卖朝廷呢？大军压境，生灵涂炭，你不为自己着想，也应该为全城百姓想想啊。你我等忠于大秦，誓死不降。面对老友的誓言，利益姬也明白了，
他站起来说，兄弟，你这么说，我只有一句话要说了。大智王矣。这话说完，立即匕首捅穿了固有的身躯，让他的鲜血为我的理想铺路。县令的身躯无力的倒下，立即随后抽出带血的刀，厉声喝道，沛公的大军已经把陈留团团围住，要想活命只有投降沛公。这他说的，你看投降沛公。原本躁动的衙役们交头接耳，当天晚上季哥哥是感冒也好了，也不裹着被子了，也不尿尿了，跟利益姬就从陈留县衙走出来了。季哥哥对咱利益姬的手段赞叹不已啊！两个人拉着手，季哥说，你借着旧情杀人是个办法，要不要留在我身边做事？利益姬拱了拱手，此人乃是我的挚爱亲朋，得封个官。那我就封你为广野君。那您还看不起儒生吗？这是咱季哥哥西进路上几乎就地解散的一次危机，好不容易要打赢了杨雄，就被一股莫名的秦军把队伍冲得七零八落，让咱季哥只觉大势已去。好了，不要收拾了。季哥喘着粗气，看着一干沛县集团元老，说出了杀师弟的经典名言，如果我们还能见面的话，我们接着干，如果不能再谋面，我们现在就就此别过。然后斥候跑进来，主公快跑吧，大营被那伙秦军包围了。闻听此言，沛县老兄弟们是个个拔刀霍霍呀，就是咱季哥好悬一个踉跄没摔地上。我攒点家底容易吗？好不容易找了个西进的出路，还被秦军给围了，天命绝。大帐帐门拉开，一个身影缓缓出现，这一下季哥哥的话又续上了，天命不绝我刘季呀。原来那秦军是失散已久的张良，咱季哥属于是王八半走毒，憋不住笑了。当下一问，原来张良换了一身秦军的衣服迷惑秦军，季哥是长舒了一口气呀。当晚两个人就续上旧了，一来一回张良就说了，韩王不太行啊，但是咱季哥情商是相当高的，直接搭茬就说上了，王王成固然令人失望，但是因为你，我还是想到的。这话说出来，张良的小心脏扑通扑通乱跳，好家伙，一瞬间就被击中了。接着张良就说出了自己的野望，你想过没有，入关以后得天下。季哥脸上挂着笑，嘴上说着没想到，有的人天生在咸阳，有的人天生是牛马，自己比秦始皇小三岁，四舍五入历经战国洗礼，为啥我就不能重走始皇路呢？刘邦笑了，张良也笑了，两个人都知道这一路要走很久。这是汉高祖刘邦一辈子做过最值的一次买卖，用一座城换了谋圣张良。我想向你借个人，甭说一个，十个都行。好，谁？子房兄。自打刘邦跟张良重逢之后，根本就压抑不住内心的喜悦，属于是王八看绿豆，看对眼了。沛公的当务之急是一路西进呐。错，我现在最大的当务之急是想办法把你留下，这叫做天作之合呀。你愿意吗？张良含蓄一笑说，我虽然愿意，可我现在还是韩王的谋臣，不便去呀。刘邦一把摁住张良的手，不就是小小的韩王吗？我来解决。为了张良，刘邦是二话不说，调转马头，先帮着张良一连收复了十来座韩国境内的小城。这一下是韩王心花怒放啊，就给咱高祖刘邦送了一大堆的金银珠宝。他今天是开心的不行，就说了，我都没想到你们这帮泥腿子这么能打，给你们送几箱金银珠宝，希望你们不要不识抬举。刘邦就谦虚上了，我们这些人天天打仗，有今天没明天的，不要这些。韩王嘿嘿一笑，不要金银珠宝，那女人你总得要吧。闻言，刘邦瞅了瞅沛县集团的元老们，不约而同的都笑出了声。这个好，这个好啊！收收收收，收下收下。都到了这份上，刘邦也没客气，直接跟韩王讲：“韩王兄弟这么客气，我把韩国旧都杨迪给你打下来，送给你咋样？”闻听此言，韩王是直接对刘邦拱手作揖。刘邦一看韩王上套的，也没客气，直接说：“不过我就想找你借个人，韩王还是个忠厚人。”甭说一个，十个都行。好，谁？子房兄。这
这就完了。这话一说，张良这个地地道道的韩国人是绷不住了。刘邦是生怕韩王后悔呀，当时就给韩王拜上了。这交易在刘邦眼里属于是秦始皇摸电门赢麻了。汉高祖刘邦拿韩国旧都杨迪换了谋圣张良，这笔交易帐外的萧何和卢绾就讨论上了。我们的目标是咸阳宫。什么意思啊？沛公没有兴趣跟那个韩王浪费时间，把他打发到杨迪去，让他做小国之君的美梦吧。拿一个杨迪换一个张子房，天下最划算的买卖。于是张良运筹帷幄下，一些韩国境内的小城轻而易举地被刘邦攻下了。不过沛县集团的元老们已经是按捺不住了，周勃告状都告到萧何这儿来了。一问才知道樊哙着急得不行，张良是带着他们东走走西打打，一点都没有入关中的样子，能不着急吗？一旁卢绾也不住地说，萧大人，你快劝劝咱刘邦哥哥，别让张良指挥了。作为沛县首席 HR， 这时候就展现了自己深厚的职场生存法则。指挥作战是张良大将军的事儿，打仗是你们几个兄弟的事儿，我只负责马匹、车辆、粮草。把自己抽出去之后，他建议这几个兄弟自己去找刘邦去说。说完就开溜。周勃和卢绾对望一眼，还能寻思啥呀？一扭脸，刘邦大帐里这老哥几个就进来了。刘邦一个，老哥几个气势汹汹，肯定有事儿。坐定后，老哥几个就开始抱怨上了。我们跟着你打这么多年仗了，风里雨里都经过，张良肯定是个好谋士，但是肯定不是个好将军。刘邦知道这情况，心思肯定得解决一下。一抬眼，张良自己来了。这是最能展现张良官场处事的一段故事。自从汉高祖刘邦用一座杨迪换了张良，沛县集团便收复了不少小城小地，可始终没有进咸阳的打算，兄弟们都很着急。这时候张良主动来找到刘邦话聊，一张嘴就让刘邦意想不到。主公啊，我想辞去主帅的位置。这话一说，刘邦是一脑门子问号，他不理解呀。张良就给他细致剖析起来。谋士对我来说，我可以运筹帷幄，有许多得心应手的战略战术，可是作为统帅将领来说，我确实感觉到力不从心呢。张良不会领兵吗？一手把韩王成扶上王位，东征西讨自然深谙领兵之道。但张良也知道领兵就意味着兵权，自古军权与军权是有矛盾的，他何尝不知道这个道理。此刻抽身做谋士，日后亦可天下统一后抽身游云四方。咱汉高祖刘邦向来都是从善如流，知道张良不想做帅也不强求，就问，那以一个谋士的眼光来看，我们下一步去哪儿？接着张良就展现出了他超越时代的眼光和谋略，南下去南阳。刘邦不解呀，张良随即解释道，粮食，南阳有充沛的粮食，这就是我们下一步的战略。刘邦闻言思考了片刻，悠悠开口，这个事儿我可以照着你说的去做，但是还是有些不明白。这就是汉高祖刘邦争夺天下的智慧。我虽然一时想不明白你这样做是为什么，但是我既然选择相信你，就会贯彻到底。这种从善如流和对人心的把控，是骄傲的丑霸王所不能及的。刘邦得了张良，定下了南下南阳的大战略，又会发生什么事呢？这是楚汉传奇中最能体现汉高祖刘邦王者气概的一幕。大秦王自缢，携王祖臣子恭候沛公。面对着大秦最后一位皇帝秦三世的投诚，刘邦没有一点嘲笑，反倒是拉起了子婴的手，与其一起乘车进入咸阳，保留了秦王最后的体面。看着像塑料建模的咸阳宫里来了一群不速之客，这些个沛县集团出身的老无赖们什么时候见过如此富丽堂皇的宫殿，一个个是开心的不行。到了这光景，咱高祖刘邦也不忘记问一嘴城中情况如何。萧何也是准备充分，回应道，城中是盗匪作乱，流民四处抢掠。这可不行，我们把秦法废除，从此以后没有秦法了。从即日起，杀人者偿命，伤人偷盗者治罪。那好，咱们就算约法三章了。这个可不单只是城中的百姓，包括我们全军的将士。诺诺。众人诺了一声，继续朝着咸阳宫进发。这家伙真是刘姥姥进大观园了，真新鲜。咱高祖皇帝眼神好啊，一掀开幕布，好家伙，
风景这边堵好了，属于是。把他们带出来。乱世之中，这些个深宫高围里的女人没有选择的权利，没有杏花微雨，只有当权者用看猎物的眼神从他们脸上掠过。咱高祖刘邦也是丝毫不客气，一只手拉了一个就朝着咸阳宫深处走去。樊哙探出头：大王，那我们呢？我们怎么办？告诉将士们休整三日。好嘞。刘邦着急跟小姑娘插花弄玉，回过头接着门就合上了。自打刘邦创业以来，还从来没有如此享受过，整日里插花弄玉，与这些深宫的女人早就结成了管鲍之交。刘邦这情况让荧幕前的我们似曾相识。老刘家在享乐上始终是秉持着优良的传统，这也得亏高祖没太有文化，不然真怕他下一句就是接着奏乐接着舞。刚美滋滋的喝了一口酒，张良就带着兄弟们闯进了。沛公，出事了。什么事儿？一听出事儿，刘邦也难得的正经了起来。细细一问，原来是项羽所率领的楚军已经兵临萧关，跟沛县集团打了起来。张良此刻的脸色铁青，一点面子都没给这些个大老粗们留。我今天只想知道，据守萧关是哪位将军下的命令？咱高祖也是个装糊涂的高手，不知道我跟项羽是兄弟吗？你们怎么能胡乱指挥呀？问了一圈兄弟都没人承认，这让老戏骨刘邦就演起来了。哎，那就奇怪了，谁下的命令啊？查，说查，好好查查。众人诺了一声就下去了，只有张良铁着一张脸站在原地。他快步上来，看着笑意盈盈的刘邦：沛公，你不该下这样的命令。老刘现在脑子已经不清醒了。我觉得反正我们已经先入关了，怀王说了，先入关者为王。再说咸阳城有的是美酒，有的是女人，咱们关上门过日子跟沛县一样有什么不好？作为顶级谋士的张良闻听此言，一下扑在了刘邦的身上。你清醒一点啊，沛公，你知不知道你这样做意味着什么呢？你以为你下令据守萧关，萧关就是你的了，咸阳就是你的了，你就能当汉中王吗？我本来就是王啊。怀王说得很清楚，先入关者为王，那我就是王啊。你糊涂，项羽把你当王了吗？他正在四处找你，想一口把你吃掉。他敢？他眼里还有怀王吗？老刘家喜欢奏乐这习惯，感情是从高祖这辈就保留了老传统。张良也是无奈了，转身就走了。咱刘邦是喝花酒喝多了，居然还拿张良逗闷子。子房，别小题大做，没什么大不了。子房啊，我觉得你应该找几个女人拜拜心中的火，再给你憋坏了。哎呀，很烦。汉高祖自打进了咸阳城，整个咸阳城可就乱成了一锅粥了。眼见此情此景，张良是心生退意。这是啥一代明主啊？这不就是个沛县老流氓吗？他直接去找了大汉首席 HR 萧何，交辞职申请了。我跟从沛公，不求荣华富贵，但求推翻暴秦，还百姓一个太平的日子。可是如今这种状况，我还有什么必要留下来啊？萧大人，就此别过了。萧何一看张良想辞职，这哪能行啊，赶紧劝说：你容我些时日，我想想办法，要是情况没啥变化你就走。张良也是一时心死，有些恨铁不成钢的说：大人不要忘了，在离我们不远的地方还有一个人死死地盯着我们。你是说项羽？就眼下来说，顺风看樊哙，逆风靠张良，绝境还得是我萧大人。萧何直接找来了樊哙：只有主公收回成命，才能让大军归营，还咸阳城一个太平。那我去找主公。当夜樊哙手拿土狗刀杀到咸阳宫来，二话没说直接闯进了刘邦的寝宫。主公，你还不醒醒啊？城中已经乱成一片了。刘邦起身，言语之中尽是苛责：项羽还没死，他在函谷关外正用眼睛看着你呢，你是想得天下还是只想当个富家翁啊？闻言刘邦的眼神骤然一变，那个想要争夺天下的心回来了。驱走了樊哙之后，刘邦一个人坐到了龙椅上，全力的孤寂冷却着他享乐的心。此时他终于带入了一个王者该有的心态，黄权是没有回头路的。
恢复了王者心态的刘邦第二天紧急召开了沛县集团大会。全怨我据守瑶关惹了大事，我敢做就敢当。恢复了冷静头脑的刘邦自然知道，眼下咸阳就是一座靶城，自己刚与项羽老弟交恶，索性下令减少辎重，一个人也不要留下，全部还军霸上。于是除了萧何拿走秦国各地地图和人口志意外，沛县集团是一分一厘未拿，全军返回霸上。而等待刘邦的则是改变中国历史进程堪称史上最难的一顿饭——鸿门夜宴。鸿门宴是汉高祖一生的梦魇，也是华夏历史上最惊心动魄的饭局。刘邦还军霸上之后，张良在偶然之际得见了一位故人，此人便是项羽的叔叔项伯。他这一来只为救对他曾有救命之恩的张良，他抛开立场一语就道破了军机。我家羽将军今天突然下令，此时此刻三军将士已经在埋锅造饭，刀出鞘剑上弦，只待天光破晓便要大举进攻霸上。听到这消息，张良虽然是内心惊涛骇浪，表面上依旧是波澜不惊。他赶紧就问项伯怎么回事，项伯解释说诸侯联军一路兵临萧关，结果刘邦部队非但不迎接还负隅顽抗，这就让项羽十分恼怒，加上范增一直想要借机除掉沛公，我们家羽将军能不怒发冲冠吗？这项伯不愧是楚汉第一内鬼，冒着被项羽直接宰了的风险也要送出关键情报。张良听罢又一次展现了顶级谋士的应变，他先转移了项伯的注意力。坏了，项伯兄，下令据守瑶关的人是我，不是沛公啊。怎么，你下的令？张良这一手把刘邦跟自己绑定在了一起，让项伯救他就等于是想办法救刘邦。这边稳定住项伯之后，他就赶紧去找刘邦，两人一见面张良就告知了事情的严重性，刘邦更是二话没有赶紧去找萧何。等项伯再见到张良的时候，刘邦萧何也一并赶来了，这一下子就又证明了为什么绝境要靠萧何才能妥善。项伯，明日项羽将兴兵来伐，血洗霸上，我家主公堂堂正正，从未做过任何对不起大楚对不起天下诸侯之事，他为何来伐呀？萧何，这一套演出还仅仅停留在小偷拉二胡贼能忽悠的水平上，接下来才是教科书般的绝境救场。他如此讨伐自家兄弟，将如何面对天下追随他的诸侯，如何面对天下百姓，他又怎样打天下坐江山呢？眼见萧何输出拉满，汉高祖刘邦也赶紧劝说，好了，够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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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下去吧。等萧大人甩手离去，剩下的局面就交给刘邦来进行演出了。他先是动之以情，晓之以理地告诉项伯，他刘邦真没有称王的心，他跟项羽是结拜兄弟，自己是刘邦的老大哥，怎么可能称王呢？他对项羽的忠心那是日月可见呢。项伯听了那是大为感动，表示回去一定要跟自己的侄儿说说，千万不要误伤了自家兄弟。楚汉第一内鬼项伯完成了传递情报的任务之后，一扭脸就来到了项羽面前，一开口就是老好人了。刘邦张良是老好人呢，那是一点反心都没有，咸阳城里所有金银都打包好了，就等着大侄儿去拿了。一旁范增听这话心想，好家伙，你是真内鬼呀。但萧何让项伯烧的话可不仅仅是给项羽的，同样是给天下诸侯的，这样的阳谋范增也只能说这不是一个人的事情，要看诸侯们有什么想法。这话说完，项羽是一脸的不屑，对于巨鹿之战作弊上官的诸侯他一直压着一些话没说。是我打败了章邯王离，是我消灭了秦国，现在反而要考虑他们的想法。范增凑过身，他太了解这位年轻上将军的性格了，好言劝道，打天下跟治天下不一样，靠的不是战场上的武力，要的是稳定，要的是天下万民归心。范增的言下之意很清楚，他想帮项羽谋夺跟始皇帝一样的天下，范增不愧为顶级谋士，说着便要破了萧何的阳谋。他不是想跟你面对面谈谈吗？你就邀他过来，在宴席上。这话说的杀机顿现。好吧，那就依亚父你的意思。项羽一向瞧不起权谋计策，但也应承了下来。对于刘邦来说，他确实没别的选择，只能去赴宴。如果他想让我死，在这儿我也活不了。大幕拉开，鸿门开宴，
汉高祖一生的梦魇缓缓上演，他身旁紧跟随了张良、樊哙等武将均被拦在了帐外，一入帐项羽就毫不客气。啊，是关中王来了。不敢，我不过是项将军麾下的一个小卒。刘邦则不同，姿态放得很低，他知道项羽太过骄傲，这样的姿态反倒极其安全，可范增是妥妥的想要杀了刘邦。姚关之战，天下皆知，杀我兵卒，拒我大军，背信弃义，忘恩负义，你想造反吗？这样一席话甩出来，汉高祖刘邦也不愣着。刘季自入关以来所作所为有目共睹，我跟将军同为怀王的臣子，共谋天下，为了安抚百姓，约法三章，我们平定暴秦，安定关中。项将军，让我此次前来，是不是要对我兴师问罪？刘邦这话说的毫无破绽，项羽喝了一口酒，也只能请刘邦入座了。一入座，刘邦就哭了起来。定陶之战，所有的诸侯都跑了，只有我前去增援，但是还是没能救出武信军，这将是我终身的遗憾。这一番言论可谓是无精踩了睡觉的周杰伦，精彩绝伦。但范增的杀机又多了几分，把项梁之事放到了台面上，是吃准了项羽重情义的个性。好家伙，有备而来呀！越扯越远了。我跟将军定下了兄弟之盟，即使有一天我背叛了他，他也不会杀我，对吗，将军？马将军，对吗？对吗，将军？啊，对对对。可是我没有背叛，冤呐！我冤呐！啊，对对对。刘邦这番影帝级别的表演，要的就是让项羽觉得他没有野心。面对项羽问他是不是进入关东想称王的时候，刘邦的话也是相当的卑微。这功劳应该是你的，这个抹杀不了，谁要是不服，我先杀了他。驻军霸上，我就希望尽早有一天将军能够一试秦功，以号令天下。这一通彩虹屁吹得项羽是相当舒服，范增可就难受了，干脆一不做二不休，让项庄粉墨登场了。在下项庄，愿为大家舞剑助兴一段。项庄是在舞剑吗？他那是想杀了沛公。眼见沛公要死，内鬼项伯腾的就起来了，自己舞没意思，咱俩双人舞。眼见局势僵持，张良急忙去找樊哙，借着项羽有请的理由，成功让樊哙闯进了楚军大帐。来者何人？沛公帐下左将军樊哙。项羽喜欢这般勇猛的壮士，也不恼怒，赏赐了酒肉。只见樊哙跪坐在地，一口生肉，一口烈酒，豪气纵横。樊哙眼见项羽上道，便开口：樊哙想问问将军，你讲不讲义气？樊哙是一介武夫，军国政事我一概不懂，但有一件事我懂，那就是义气。这话说到项羽心里去了。眼见项羽犹豫不决，范增是气也没用，等着楚国歌舞上来的时候，刘邦借着尿尿的借口就逃到了帐外，结果一把刀却横在了脖颈上，没想到雍齿居然在楚军帐下。雍齿也是恩怨分明。跪下。兄弟，跪下，我求你放了我吧。看到刘邦老老实实的跪下，也就放了刘邦，顺便还告诉了刘邦军中的奸细是谁。知道刘邦逃离了鸿门宴之后，项羽会有何举动，背负楚国血海深仇的项羽入主咸阳之后又会做些什么。传我命令，诺，将咸阳公事付诸一炬，所有信公吉庙、300里的庞公统统烧成一个大火堆。话说在鸿门宴上，张良眼见刘邦已经安全离开，张良非常识时务的解释：我们家沛公啊不胜酒力，不便来辞行，这还给将军和亚父准备了白玉璧一双和玉斗一副。范增闷哼了一声，转身离去。老内鬼项伯一看，你不要我要啊，转身就接过来了。而范增的愤然离席，就给了张良这个楚汉顶级谋士须臾机会。自古谋士交锋是阴谋与阳谋，胜负更是在片刻之间，如此天赐良机，张良要一展攻势。有人要处心积虑的置沛公于死地。闻听此言，项羽也来了好奇心，正是这一抹机会被张良尽收在眼底。张儿，陈宇未报之了，难道将军没有听说过
那些诸侯想要杀死沛公吗？眼见项羽上套，张良接着说道：将军，在下斗胆说一句，你上他们当了，中了他们的离间之计了。如今暴秦一出，现在天下之事是将军说了算。那些诸侯之所以表面上臣服于你，那是为了将来分封的时候能够多分些城池和土地罢了。这番言论其实是在项羽心中埋下了一颗猜疑的种子，一旦对诸侯有所猜疑，自然就不会有合纵连横之心。见项羽一时沉默，大帐内除了将军就是内鬼，唯一能看破此番阴谋的范增被气跑了。张良直接开了大招，划分天下的这把利剑就握在将军的手里，而将军欲为天下之宰，就必要忍让三分。然而沛公一死，谁能得到最大的利益？是将军你吗？不是。是沛公吗？更不是。闻听此言，项羽眼神骤然一变。等怪老头范增急匆匆地返回了大帐，他已经意识到犯下了一个致命的失误。张良呢？眼见范增进来，项羽客气地让他上座。范增哪有心情坐呀，着急地表示为啥是来杀刘邦的，怎么还让人跑了。猛地他意识到了问题的关键性。是不是张良跟你刚才颠倒黑白的说了什么，使你改变主意了？显而易见，项羽已经被攻心。他大大方方地表示刘邦表现得很老实啊，不像是假装，一字一句都很在理。萧关的误会也不是啥大事，就这么杀了，诸侯会怎么看我？范增那脸上的表情可太精彩了。项羽眼见自己的亚父面上阴晴不定，决定卖弄一下自己刚从张良那里听来的言论。抛开你对刘邦的仇视，你好好想一想，这几日所发生的事，诸侯口口声声说支持我，但宴会呢，一个都没到。为何退兵扎营？很简单，他们想我一个人去承担这个骂名，好分封之时拿这个当借口，联合起来反对我。范增这个气，但项羽还是一副千金难买爷高兴，爷想咋地就咋地的样，那话说的尽显一个20多岁年轻人骄傲的气质。他怎么骗得了我？我知道他要跑，我故意放他走的。在席间，我看他说了那么一堆话，我突然想，就这么杀了他，太可惜，太没意思了。我要跟他玩，玩的他不剩下一兵一卒，只剩他孤家寡人。临到了还表示，亚父，你年纪大了，别想太多，就应该少熬夜，多吃饭，多睡觉。给范增气的是血压蹭一下就上来。有何意义你会后悔的，养虎为患。刘邦是条虫，我会杀他，但不是今日。即便范增再生气，也得跟着项羽一起进驻了咸阳城。不同于刘邦的约法三章，项羽所率领的诸侯联军入驻咸阳之后便开始了大肆抢掠，所到之处可谓寸草不生，而项羽更是不管不顾，甚至有些纵容。范增深知民心的重要性，自然会出言阻止。那群禽兽，你以纵长的名义，你怎么能允许他们这样的行为？你糊涂啊，你怎么这么糊涂？面对亚父范增，项羽也头一遭说出了自己的政治抱负。嬴政统一了天下，但这王朝又坚持了几日。你难道不想做王吗？我是楚国的王，你应该做天下的王。这不是我想要的。周天子时分封诸侯，大家和睦相处，互相礼让，如今秦已灭亡，这样的时代又可以来临了。项羽这一番言论无疑是暴露了他浅薄的政治眼光。天下诸侯经历了秦皇一统，自然会觊觎地位，区区一个诸侯王位如何能让天下止戈？项羽自然没空想这些问题，他一边喝着酒，一边沉着脸看着咸阳宫里舞姬的舞蹈。这些深宫里的女人何时有选择的权利？只是小心翼翼问着这位年轻的上将军会如何处理这些秦国女眷。你们是秦王的女人，当然要得到一个秦国王室该有的待遇。闻言，这些女人露出了惊骇的表情。项羽没理会他们，拿着佩剑去找了秦王子婴。作为楚国后裔，他看着同样年轻的子婴，当年秦灭楚，连自尽的机会都不留给楚人，但我不会这么做。等到怪老头范增听到消息赶过来的时候，于子期已经过来报告工作了。秦国的血脉一个没留。杀皇室范增还能理解，可项羽接下来的行为就让范增气得差点背过气去。这所有的一切
都应该化为灰烬，将咸阳宫室付诸一炬。所有信宫集庙、三百里阿房宫，统统烧成一个大火堆。我要在骊山上看到烟焰蔽日，连声不绝。你要招致秦人对你的万世仇恨呐！烧！烧不得，烧不得，烧不得呀！这东西烧不得呀！范增气得直跳脚也没有用，他知道这把火烧尽的可不仅是秦国宫殿，更是天下的人心呢。曾经富丽堂皇的咸阳城，此刻陷入了一片火海。公元前206年，残月照耀着另一位即将争锋天下的棋手，或许这局棋的胜负由这把火就应是定下了。焚烧咸阳之后，项羽会如何分封天下诸侯？贫瘠苦楚的巴蜀之地为何会被分给刘邦？项王，秦王已死，天下需要重建，而关中土地肥沃，地势险要，您可在此称霸天下。面对前来献策的谋士，项羽不为所动，更是直言：我去哪儿关你何事啊？这名叫韩生的谋士眼光不可谓不卓越，他见项羽不理他，言辞越发激烈，直接指出大秦崛起的关键就是关中的沃野千里，地势险峻，以此为根据足以雄踞天下。可项羽压根儿就不想从关东定都，更是决定彭城，我要做西楚之王。眼见项羽如此，韩生又是劝谏：天下之地何止楚地？结果呀，项羽开始了奇妙的比喻：我得到天下，得到所有金银财宝，而不衣锦还乡，就好比锦衣夜行一样，明白吗？好家伙，项羽这话一出，韩生整个人的心态就绷不住了。世上都说楚人是猴子，说得真好，简直就是沐猴而冠。项羽一听，你这简直就是屎壳郎出远门，你找屎啊！来人，拖出去，煮了。悉听尊便。这位在历史上贡献了经典成语“沐猴而冠”“锦衣夜行”“衣锦还乡”的谋士韩生，还没发挥出自己的实力就被煮熟了，实属可惜。当然，眼下的项羽还是看不到这些，他发愁的事情只有一件：如何分封天下诸侯。在分封之前，项羽先是找来了那些诸侯吃饭，席间项羽举杯：抱歉已灭，我项羽在此，替我已故的叔父敬各位一杯。诸侯闻言无不附和。可接下来项羽就说起在巨鹿这些诸侯的作弊上官，他不介意，这让这些诸侯是赶紧吹捧起来。又是天神下凡一锤死，又是项羽为什么是神，又是对项羽的敬仰犹如滔滔江水连绵不绝。可项羽直接决定给他们送个大礼：我项羽恩怨分明，该敬的刚才都敬完了，送他们走。霎时间，早就埋伏好的刀斧手出现，这光景是鸿门宴再现了，属于是。面对此情况，骊山大恶人英布是第一个站出来表态：杀得好！其他有势力的诸侯均是不敢言语。项羽这般雷霆手段是要立威，确立项家的权威，同时也是被张良严谋起了间隙。不明白的小伙伴可以去看上一回的解说，这里就不做展开了。处理完诸侯后，项羽开始着手分封事宜。他一口气儿分封了十几个王，同时互相牵制，但此举无疑是在开历史的倒车。试问天下诸侯，见证过了始皇帝一统寰宇的权力，谁又肯安心回到春秋去行周朝的旧礼？一扭脸，他才想起来把刘邦分封到哪儿去。范增给出了主意：不妨把巴蜀汉中连成片的那块地方封给他，那是个荒僻的像虫子一样的人生活的地方。这么说，他要去了就出不来了？死了，被那个像牢笼一样的地方给死死捆住。为了让刘邦彻底困在巴蜀，范增还把秦将章邯、司马欣、董翳封为雍王、塞王、翟王，驻守三秦，死死守住出巴蜀要道。古时候的巴蜀之地可没有现在这般交通便利，虽是易守，但也是难以出川。即便是后世奇才天纵的汉丞相诸葛亮，也困于军事补给，无法光复沿汉。面对这样的诏令，沛县集团的元老们发生了剧烈的争执。沛县集团因为被分封到巴蜀，眼下的局面要跟项羽发生正面冲突。萧何又出现了：我刚才听你们说，那是个鸟都不生蛋的地方，道听途说，
信口雌黄。萧何这话一说，兄弟们就安静了下来。原来萧何早就从咸阳搬来的各地志异上了解到，秦末连年战事，各地都损耗严重，唯有巴蜀一带没有丝毫影响，这样的宝地简直进可攻退可守啊。张良也在此刻献策道，项羽以为那里是一个不毛之地，实际上他是给了我们一个鱼米之乡啊。主公，在下以为不仅要接受他的封赏，而且还要顺势把汉中也给拿过来。刘邦寻思，汉中这事儿你去办。一扭脸，张良就带着大量的金银珠宝去找了楚汉第一内鬼项伯，一张嘴就是，这些都是沛公给你的心意，你快收下吧。项伯是相当满意啊，客套了几句，反倒先替刘邦抱怨上了。此次封王，我家那个侄儿的确做得过分，他居然把沛公给赶到巴蜀去了。张良一看，我还没说话，你自己就上道了，你确定你不姓刘？我想请项伯兄回去向你家项王再为沛公讨一块封地。封地在何处？汉中。此事项伯一定尽力而为。一扭脸，项伯就把金银珠宝进献给项羽了。当然自己有没有私藏，东乐可就不知道了。项羽一想，一个徒有其名的汉中王也没什么，索性应允了下来。他要跟范增商议裁军事宜，范增建议要保持对诸侯有兵力上的优势，项羽并不在乎。项羽此刻只觉得优势在握，他只想赶回楚国老家多跟虞姬聊聊天，他有一肚子的想法想要跟虞姬倾囊相授。于是他拍了拍范增的肩膀，表示亚父你年纪大了。自此天下分封格局已定，西楚霸王能否重现西周旧事，萧何捡到的小兵为什么是绝世外挂？大人大人，能不能引荐我见汉王？面对韩信的问题，萧何只是呵呵一笑，可韩信是不依不饶地接着说，萧大人也可以啊，我跟他是同乡。这下萧何就来了兴趣，你找萧大人所为何事啊？韩信吃着干硬的饼，眼神却充斥着炙热的欲望。当然是天下大事了，萧大人可没有时间跟你谈天下大事。说完这话，萧何就溜了，只留下韩信一个人呆呆的在原地，心想着，我刚从项羽这儿离职，不就是为了从这儿有发挥的空间吗？就一个扭脸的功夫，曹参和樊哙就因为逃兵的事儿打了起来。这几个逃兵必须整治，不然的话所有的兵都跑了，哎呀，非杀了不可。你杀一个试试、眼见萧何来了，这两个人才停止了争执。萧何细细一问，这几个兵卒因为巴蜀路途遥远，太过想家才想逃跑，萧大人也颇为仁厚，给了他们一笔盘缠和粮食后便让他们离开了。眼见后勤部长发话，樊哙和曹参也只能应声承诺。诺诺。可再逃下去，进巴蜀就真是孤家寡人了。第二天，刘邦就紧急地找来萧何，说现在人吃马喂，诸军事宜得有一个主心骨啊。接着刘邦一张嘴就是得罪人的事儿。那你看在目前的将士中有合适的人吗？萧大人干笑了一声，这时候又得展现一波咱的职场哲学。军中逃跑的人太多，曹参想杀几个震慑一下，这话潜台词就是统领三军目前真没人，治理逃兵咱还有办法解决，也算是给刘邦解了燃眉之急。沛县集团后勤部长萧何最近是焦头烂额，案子上的工作是越来越多，一抬头又有人来汇报工作。大人，外面有个叫韩信的找您，说是您的远亲。萧大人一愣，他说有您叔父的信。这下萧大人直接笑出了声，我叔父连字儿都不认识还能给我写信，那可真是小母牛开飞机，牛皮上天了。接着萧何就展现了一个顶级 HR 的素养。叫他进来吧。韩信就直愣愣地走了进来。你是萧何？汉王的丞相。萧大人嘿嘿一笑，据我所知在我的远亲里也没有一个叫韩信的。韩信大大咧咧地表示，都是一个帐下的，做事同生共死，四舍五入，那不就是兄弟了吗？这个回答萧何还算满意。萧何接着又说了，最近呢找我说想见汉王的人太多了，你说说吧，你有啥事儿？在下韩信，淮阴人士，我在项羽帐下当过执戟郎。我能帮汉王。这样的自我介绍毫无疑问是一点都没有打动面试官萧何。汉王是你想见就能见的吗？那你为什么离开项羽呢？韩信的回答很简单，项羽是英雄，刘邦是匹夫，英雄总以为自己不需要辅佐，而刘邦需要辅佐。说完这话，韩信又装起来了。大人如果能回答我几个疑问，我可以考虑留下来。我还没有答应收留你，你倒先拷问起我来了。
也亏了萧大人是个老好人，他让韩信说说自己的想法。韩信的问题则很简单，为何不惩戒逃兵，还给他们钱粮让他们回家，这样败坏军纪如何取胜。萧何站起身道出了刘邦和项羽最大的不同，刘邦仁义，巴蜀路远，不愿意跟随者情有可原，给钱粮遣散也算尽一份仁义，这就是汉王的仁慈之处。同时萧何没说的是，这样做也可以让刘邦仁义的名声传播出去，一传十，十传百，乱世仁君和屠城暴君，百姓乐意跟随谁不言而喻。而萧何也对这位年轻人抛出了橄榄枝。等一等，我倒是可以收留你在我的帐下做个帮手。你能想象吗？一个无名小卒就帮萧何解决了粮食问题。主公命令大人，明天中午必须将全部粮草压到中军。大王为何突然做出这样的决定？我根本来不及准备啊！突然改变路线的急行军，粮食决定着汉军的生死，连一向沉稳的萧何都慌了神儿。一旁看戏的无名小卒却早就有了部署。粮草的事儿，一切都掌握在萧大人的手中。这下萧何的目光都惊了，可这个叫韩信的年轻人一出手就让萧大人刮目相看。他不仅猜到了刘邦紧急行军的路线，而且还提前在沿途部署了粮仓，这才让萧大人保障了后勤，让整个汉军吃得上饭。萧大人按耐住心中的激动，抛出了问题：你怎么知道的？是大王秘密告诉你的？韩信此时依旧是从容不迫的回答：我在押送粮草的途中注意到，一旦赶上雨水频频，那行军的速度肯定会减慢一倍，到不了南郑大家都会被饿死。大王要想抢在粮草彻底断绝之前赶到南郑，只能走这条路线。毫无疑问的是，这是一场豪赌，但韩信赌赢了，萧何的内心是惊涛骇浪。这韩信可真是阎王的参谋，小机灵鬼啊。他先是去找了刘邦，当着刘邦的面引荐了韩信，还推荐刘邦多读读韩信写的兵书。做完这些的萧何返回帐中，手下主簿就来汇报工作了：这是逃跑士兵的名单，我让韩信去追，韩信居然跑了。你刚才说啥？韩信跑了？萧大人是大惊失色，骑着马开始狂奔，这才有了萧何月下追韩信的典故。一见韩信，萧何也不客气，上来就把剑横在他脖子上了：如果你不为汉王效力，我必须杀了你。韩信一想，自己窝窝囊囊好几年，这又何尝不是一种认可呢？索性直接开口：你还是杀了我吧，除了大将军我什么都不想干。一向稳重的萧何内心百转千回，终是把剑一收：我来帮你。闻听此言，韩信抬起头，眼眸里倒映着对于成功的渴望。生死一知己，存亡两妇人，旷古烁今的兵仙韩信正式走上了群雄逐鹿的舞台。面对沛县集团元老，他如何服众？他又有何抽穿良策？韩信，从今日起你就是我汉营的三军统帅。刘邦这把剑交到韩信手中的时候，兵仙的传奇正式开场，大幕有始有终。在登台拜将之前，萧何找上了刘邦，一见萧何，刘邦对韩信的兵书是赞不绝口：韩信这个东西我看了。我现在明白了，你为什么要连夜追他，追得值。他跟萧何商议，要不给韩信封一个左路将军。萧何那是第一个不同意，说韩信天纵奇才，你就给人一个左路将军，人家不会乐意的。刘邦一听这话，他也不乐意了，他韩信一个20岁靠着漂浮接济才活着的小混混，给一个左路将军就已经不拘一格了。在刘邦的眼里，韩信此刻是燕超鸡罢工，没有避数。可萧何劝上了，说韩信进攻如吕奉先鏖战虎牢关，十拿九稳；谋略似诸葛亮借风烧赤壁，多智近妖。刘邦摆了摆手：你别搁我这儿说俏皮话，我要是用了韩信，沛县这帮老兄弟们咋整？一向深谙职场原则的萧何，眼见刘邦要错失韩信，赌上了自己的一切。我愿为他担保，我用性命为他担保。刘邦转过身，就听见一句掷地有声的话语：大王，我保他一辈子。当天夜里，刘邦就把韩信叫到了自己的帐内。刘邦拿起一个大家都知道名字的铜灯，从始至终默不作声，仔仔细细地端详了他一会儿，似乎在给自己下决心。沛县集团入驻巴蜀之后，即将登台拜将的消息不胫而走。全军！连樊哙这土狗俗人都在天天练兵，汉军帐中中将，
曹参、周勃、卢绾等人表面上互相恭维，实则谁都想当那个统帅三军的大将军，大家伙都是从沛县一路砍出来的，凭什么就不能当这个大将军了？等刘邦修筑了登将台，鼓声响彻汉营，刘邦坐在高台之上，脸上没有丝毫波澜，目光却一一从这些沛县集团老兄弟们的脸上扫过。此刻所有汉军都屏住了呼吸，等待着台上揭晓答案。萧何先是按照国际惯例宣读了一下檄文，大意敬天敬地讨伐无道暴虐的项羽，选大将军统帅三军。这话说完，樊哙和卢绾是一阵得意，可接着刘邦起身说出的名字却让整个汉军议论纷纷。韩信出列。韩信按耐住狂涌的激动，一步一步地走上登将台。奉大王命，萧羽将军同工胡使。韩信接过同工胡使的时候，底下沛县老集团是交头接耳，四处打听着韩信是谁，要不是刘邦在台上站着，他们早就闹起来了。他奶奶的，哎，这小子是谁啊？奉大王命，受将军谕。韩信继续一步步地走上高台，刘邦先是把虎符印绶交给了他，他解下佩剑。韩信，从今日起你就是我汉营的三军统帅。说完这句话，卢绾、樊哙第一个绷不住了。韩信，你个鬼进来！哎，臭小子，你凭什么当大将军啊？卢绾、樊哙可谓是从小跟刘邦一起长大的兄弟，又是同生共死，此刻是一千个一万个不服气。而刘邦则是默不作声地离开了登将台。这是韩信拜将以来第一个考验，面对着群情激愤的汉军众将，韩信的脸上依旧毫无波澜，他缓步走下台阶。我叫韩信，今天大王封我为大将军，众将军有所不容，既然如此，你们就上来当众把我砍了，取而代之。那台下的老哥们们管你这个，就是不服气，滚蛋，我们对你不服。不听我的命令，你们想听谁的命令？我们听汉王的，我们听汉王的。此刻的群情激愤自然也落在了刘邦的眼里，他露出了一抹笑意。韩信在台上依旧是不急不忙地说道，你们谁能做到战必胜攻必取？台下众将那是无一例外都觉得我上我也行。韩信则开启了嘲讽技能，第一个遭殃的就是卢绾。这位将军，你在军中负责什么？中军护卫。进入南郑途中军士逃亡，每营减员三分之一，该当何罪？这话说完，卢绾噎住不说话了。接着韩信就看向了樊哙，一样的问题。樊哙是大大咧咧表示自己是先锋官，杀敌最多最勇。韩信哦了一声，打襄城是你吗？攻打襄城你孤军突入，久攻不下，最后还是大王亲自杀入敌阵，拿下襄城。眼见樊哙被噎得说不出话，韩信又补上一句，你能做大将军吗？最后作为督察的曹参也跑不了，给你十万大军如何调配？曹参表示给点时间自己能算得出。韩信就再接再厉，十万大军需要多少步兵，多少骑兵，多少自重兵，多少弓弩兵，马夫、火夫、医师，多少人做前锋，多少人做后背，你算过吗？曹参是被这突如其来的问题问懵了，韩信的声音又如惊雷炸起，20万。一百万呢？韩信这句话一时让众将都沉默了。沛县集团人均幼儿园肄业，上过私塾的都没几个，打仗哪里懂这些呀？韩信见肃静了不少，接着说道，大将军是顶将的，要做到察天文观地势，通晓兵法，多谋善断，言必行，行必果，赏罚分明。这话一说，沛县集团的老将们也不服气，他们表示我们做不到，你能做到吗？韩信似乎早有了准备一般，发表了一番慷慨激昂的演讲。韩信决议不因情势危难而存必死之心，不因身份尊贵而轻慢武人，不因才智独到就私谋为重。韩信愿与众将军共甘苦，望众将军鼎力相助，请众将军受韩信一拜。此刻见韩信已经服众，萧何适时地宣读了军令。台上的韩信举着剑，面对着暗流涌动的天下，他将会用3年的时间来定制一个专属于他的成语，国士无双。众人皆知蜀道难，难于上青天，可韩信仍旧是日以继夜地带着兵卒们抡着大锤要做那移山的愚公，开辟一条出川的路。修栈道是我军的头等大事，万不可耽误啊！早一天完成，我们早一天打回去，与你们的亲人相聚，
到那时你们都是我汉军的头等功臣。闻言，这群士卒手上的砖头都不觉得烫手了。一旁斥候来报，发现楚军密探踪迹，要不要直接给宰了？韩信的表现却有些反常，让他们探个究竟，你们就假装什么都没看见。等密探的消息传到章邯耳中的时候，章邯先是一愣，他刘邦这是从哪儿找来的愣头青当大将军？我章邯只需要在栈桥一侧驻军，就能让刘邦王八坐仰卧起坐，翻不了身呢。就韩信这操作，别说是章邯了，就是沛县老莽夫都觉得不行。他们是坐在汉王殿门口，就想跟刘邦说说，修栈道有手就行，我上我也行。这群将士的安抚工作，自然就交给了咱们的萧何大人。他原来不就是项羽手底下的一个知己郎吗？一没打过仗，二没立过功，凭什么封他为大将军啊？这番言论，沛县兄弟们早就憋在心里了，就等着韩信有什么惊天动地的操作呢。没想到他带着人呼哧呼哧的修栈道，不就是修路吗？谁不会呀？萧何在这一看就明白了，这是公厕里响地雷，激起公愤了。但萧大人也没给他们好脸色。我问你们，打败项羽，平定诸侯，一统天下，你们几位谁行啊？不行就闭麦，别说话了。那哥门口的几个将军就悻悻不言语了。沛县老兄弟们在抱怨，韩信在看书，一抬眼儿，有人来送军法典型了。韩信轻描淡写的一句，这位沛县集团的老同志犯了什么罪啊？点某不到，逾期不至。韩信巴不得有人让他名正典型，干脆说出明日卯时斩首。这话一出，这位老同志就不服气了。你砍我的头吧，韩信，我寇谦就是不服你。再一扭脸，寇谦就已经被绑得结结实实，惹得樊哙是很不满意啊。拉过人一问，知道了缘由，也不免骂上两句。寇谦，寇谦，你跟主公这么久了，难道不知道军令如山吗？一旁周勃也赶紧问，咋回事啊？现在说，哥几个想办法保你。寇谦也不想死啊，赶紧解释说，我老父亲在老家过不下去了，一路乞讨过来找我，哪知道会生病啊。哎，都怪我。樊哙一听这个，意气上头，去他娘的军令，先把人放了。周勃还是冷静一点，拉过樊哙说，你找主公，主公肯定不见，你现在就得去找萧大人。为了沛县集团，忙里忙外的萧大人正在房间里写轻小说，穿越至我是后勤部长，一抬眼儿，曹参又来了。萧何是没一点好气儿啊，结果曹参就开口说了，寇谦是跟咱们一起从沛县出来的老同志了，虽然有点懒，也不至于一个慢军之罪就给砍了呀，就因为一个韩信推出什么军法，值得吗？萧何是站起身来，韩信乃当世不二之奇才，只有他能够帮助主公成就大业。这给曹参气的呀，留下一句，以后我再也不会来找你喝酒了，就直接要去找刘邦。这是汉高祖刘邦进驻巴蜀以后最开心的一天，不远千里，他的家眷辗转来到了汉王府。这一路你们辛苦了，爹。这次来了以后，你就先住下，在这儿享享清福。这些人家长里短的是聊了好一会儿，就樊哙是个实在人，一手搂着自己在沛县的老妹儿，一边就说了：“哎呀，各位兄弟，正事儿谈的差不多了，一路车马劳顿，辛苦了，还是早点歇着吧。啊，走走走走走。”这一下，老人和兄弟们都走了，就留下了吕雉跟刘邦了。两个人手紧紧地握在了一起，刘邦此刻自然是松了一大口气的。接过来的可不仅仅是汉王自己的家眷，同样还有兄弟们的家眷。政治敏锐如同吕雉一般，自然明白刘邦的想法，以后兄弟们出门领军作战，自然得有个把柄握在手上，而把家眷接到身旁，自然也是为了让项羽不能抓到他们，以此威胁。聊完了这些，刘邦就该办正事儿了。月亮高高挂起啊，刘邦揽着吕雉，那是忆往昔峥嵘岁月愁。吕雉刚要思前想后，就被打断了。刘邦是日夜操劳，这会儿有点累了，想跟这位结发妻子唠点掏心窝子的话，自然得岔开话题，连声说这些年是苦了你了。过去在外边征战是为了活命，现在目的不同了，是为了天下。吕雉也是个深明大义的人，两个人搁这儿聊着可就苦了曹参了。这会儿刘邦可是谁都不想见，韩信需要发挥的空间，他刘邦也需要发挥的空间，而韩信究竟有何出川良策？君臣一体，自古所难，这位与汉汉众归除楚安的兵仙神帅，到底是如何让刘邦所猜忌的呢？停下，停下，不许干。樊哙，怎么样，给我绑了。
你能想象登上大将军以后的韩信天天抡大锤吗？属实是要想富先修路了。他这样的行为让汉军诸将恼怒不已，樊哙、周勃更是来到了宫底。你修路得有个工期吧？误了工期，你身为大将军也得军法处置。韩信知道樊哙背后象征的是汉王帐下老军工集团的利益，他也没客气，想把樊哙给绑了。而这时候卢绾也到了，卢绾这一刀一张嘴就表明了汉军最高指挥刘邦也很不满意韩信的攻击进度，甚至还给韩信找来了10个工匠让他抓紧修筑栈道。韩信则是成竹在修，他表示只要我们加班加点的凿山开路，再有几年一定会出川成功的。再一扭脸，韩信就已经跟着萧何、刘邦前来议事了。此乃事关出川第一战，刘邦特别关心粮草。看过剧本的萧大人表示，主公放心吧，你在前面打仗，粮我交给萧何。而一入帐中，刘邦就把主场交给了韩信。诸位，我们将打回关中去。韩信引众将至地图前，透露了自己的真实意图。明修栈道是为了迷惑章邯，真实目的是为了进攻陈仓。陈仓作为故秦重要的粮仓，不仅拥有大量粮草，更是除却栈道外出川的第二条路。此言既出，韩信又说他已经让樊哙做先锋奇袭，又遣周勃、卢绾、曹参各为中右后军，各军明日一起出发奇袭陈仓。曹参一想，我们都去了，您这个大将军干啥呀？韩信嘿嘿一笑，我是领将的，冲锋的是你们，我继续留下来修栈道，以免章邯起疑心。起立。诺。谁也想不到曾经威名赫赫的大秦汉将现在在专心水利农桑。把水由这儿引进，堵住出口，水会回流，饲料呢就放在地下的槽子里，这样一来圈那个小猪一个月只需喂养一次即可，可以节省很多的人力。章邯本就是少府出身，善于文治，自打项羽坑杀20万秦军后，他是战心所剩不多，一心想要效仿李冰治蜀，大力发展农桑水利，重现繁荣的三秦之地，以填补内心的愧疚。一抬头，兵卒来报，司马欣前来拜会。原来司马欣是听闻汉军正在抓紧时间修筑栈道，大有东出之心，特来跟章邯商议。结果一瞅章邯桌子上，听说雍王还在处出事吗？塞王有所不知，近几年来无仗可打，所以便醉心于农桑水利，积累了一些经验，因此我想把它记录下来。司马欣何尝不知道章邯的想法，便劝解了两句，章邯就指着自己，赵高不让我活，而项羽却不叫我死，只要我一闭上眼睛，我便能看到那20万秦军的冤魂。他司马欣何尝不明白这般滋味，老秦人背弃了自己的国家，替灭国屠夫镇守关中，这般滋味只有他和章邯最是清楚。可他收拾了情绪，依旧对章邯说道，刘季要东进，你雍王首当其冲，所以必须振作精神，堂堂正正的迎战，你我唇齿相依，我绝不会坐视不理。章邯谢过了司马欣，此番滋味自在两人心头。这个小兵太倒霉了，刚刚下马放松一下，一抬头就看见薄雾里隐隐透出一对骑兵轮廓，未及细看，整个人就被射倒在地。汉军出陈仓的消息很快就传到了章邯的耳朵里，但章邯所布置的大军均在栈道一侧，仓促之间来不及调集大部去支援陈仓。但不管怎么样，陈仓乃粮仓重地，又是交通要道，所以章邯果断下令，传我命令，马上起兵出兵陈仓。诺。来到陈仓的时候，守军已经溃败，他果断下令，临阵退缩者斩，进攻。接着策马扬鞭，身先士卒地杀入了敌阵。只是这一遭他率领的可不是骊山军团，是项羽分配给他的老弱残卒，这些人根本不是汉军的对手，即便是拼死杀敌也抵挡不住溃败的势头。等到斥候跟他汇报汉军援军已至的消息后，章邯为了保存有生力量，立马下达了撤退的命令。章邯在浴血鏖战，韩信在聚精会神地看着地图，夏侯婴迈着步子来汇报工作。这会儿在夏侯婴眼里，那韩信属于是老神仙放屁，不同凡响啊！一出手，章邯就被打了个大溃败。他禀告了章邯，此刻在召集人马准备再战。传我令，命我军先遣部队，不可入敌阵太深，以免反扑。我主力军居中压后，即可镇守，还可以随时策应。听着这一手布置，那夏侯婴只是觉得如同老父亲放屁，霸气外露啊！不禁吹起了彩虹屁。想那章邯曾率秦军击溃诸侯各军，哪里能想到
遇到将军便如此不堪一击啊。韩信咧嘴一笑，那话可就不能这么说了。你指的是什么样的诸侯啊？跟我韩信比，他也配？那真是，我小将韩信虽不识归途，章邯这个匹夫我必须铲除。嚣张骄傲这块，韩信属实是拿捏住了。面对着初生牛犊韩信的攻势，大秦最后的荣光会如何布置？明修栈道，暗度宝鸡之后，为何刘邦和韩信却埋下了信任危机？不管你服不服，你要是延误了战机，我要你的脑袋去找王陵去。这是刘邦第一次对童年至交好友卢绾如此动怒。自从败将韩信以后，章邯被逼固守废丘和好志，相互呼应成犄角之势，一时跟汉军陷入了僵持。但废丘和好志之间隔着南阳，若是能把南阳城中的王陵宫说动，从中策应，让章邯首尾不能兼顾，则困局可解。因王灵公与卢绾是旧相识，故此韩信找来了卢绾，可卢绾一张嘴就让韩信甚是不理解。大将军实在抱歉，王灵公我不认识啊。韩信一瞅，你这是上坟烧报纸，你搁这儿糊弄鬼呢？一扭脸，韩信就来到了刘邦这里，跟刘邦讲了个通透。南阳位置微妙，刚好可以阻隔章邯对我们侧翼的进攻。刘邦一听这话，赶紧问有啥办法没有。韩信说有啊，找个人劝降啊。说有合适的人吗？韩信那是赶紧点头，接着就开始告状了。可是我跟卢绾将军说过这事儿，他却说不认识王陵。刘邦先是一愣，心想我从小跟他一起长大，他肯定认识王陵啊。此刻刘邦是眨巴眨巴眼睛，韩信又赶紧说道，大王，你们都是兄弟，情谊没得说，可这是打仗，大王三思。说完韩信就跑了。刘邦是沉沉地吸了一口气呀。卢绾是一路小跑，急急忙忙地赶到了帐中，就看见汉高祖刘邦带着一脸的怒气。王陵你认识不认识？认识啊。认识你说不认识？你知道不知道韩信是我任命的大将军，他打废丘是关键性，你知道不知道？大王。刘邦撒泼一般对着卢绾是一顿打，卢绾也不敢还手，就说自己不服气，韩信为啥当大将军，给刘邦气的呀。我就是不想听他的，我不服他。什么不服啊？什么不服啊你啊？我告诉你，不管你服不服，你要是延误了战机，我要你的脑袋去找王陵去。这刘邦一打卢绾，首先是真的生气，卢绾延误了战机，另外一方面也说明韩信稳住了军中的地位，可谓是刘邦韩信两个人的蜜月时期。韩将军真勇士也。韩信亲率大军集中兵力，先攻击城防不坚固的好志，这一战樊哙是身先士卒，以一当十，杀了个痛快。等攻下好志，樊哙跟韩信喝上酒了。将军真乃是我军第一良将，我会禀报汉王为将军封赏。这会儿樊哙可属实是真想了，前几天在栈道工地上还张牙舞爪的想要跟韩信比划比划，现在就自信满满的说，凭他什么城池我都一并拿下了。此刻的韩信还不知道，他这种好施恩德的举动无疑是触动了当权者的逆鳞。废丘不同好志，城墙坚固，易守难攻。章邯在城头上布置着防御，一旁有人问道，若守城有几成把握？守城还有些胜算。章邯望了一眼城下，尸骸遍野，曾几何时他也意气风发地围困赵王于巨鹿，携大军静候天下诸侯，如今风水轮流转，被围困起来的反倒是他这个大秦最后的荣光了。此时此刻恰如彼时彼刻，而远处红旗招展，韩信樊哙策马来到废丘城下，韩信却是面露不屑，传我军令停止进攻，全军扎营在城外。眼见韩信如此下令，樊哙虽有异议却未反对，老老实实的接受了命令。我这帮弟兄毛病多得很，甭说是你，要说给我气得半死。以后碰到这种事情，该罚的罚，该杀的杀。别忘了你是大将军是吧？这是韩信一生中最感动的时刻，只是他永远不知道等刘邦成为了皇帝时到底会有多凉薄。章邯固守城防以后，韩信整日是待在大帐里，这让刘邦有些担心，索性来到军中。大将军他眼见持戟郎顾左右而言他，刘邦赶紧开头问，怎么了？他喝醉了。什么？他这样已经三天。刘邦只是让手下人在帐外待命，自己掀开大帐便看见韩信正躺在床上呼呼大睡。此情此景，刘邦并未恼怒，他四下看了一遭，找了个大家都知道名字的碗给韩信接了一碗热水，便坐在一旁也不出声，只是拾起地上破碎的陶片往地下一扔。韩信闻声而起，一睁眼就看见刘邦笑盈盈的脸，惊得马上就坐起来。不要动不要动，来来来来，躺下躺下。
韩信刚要告罪，刘邦就说没事儿，我自己个儿也在军营里偷着喝，然后就把热水递了过去。这韩信的内心能不感动吗？他这二十来年遭遇了多少白眼，这刘邦上来是给他登台拜将，又给倒热水。见韩信喝了一口热水，刘邦接着说，我这帮弟兄毛病多得很，甭说是你，要说给我气得半死，以后碰到这种事情，该罚的罚，该杀的杀，别忘了你是大将军是吧。韩信面上是波澜不惊，刘邦对人心的把控何其精准。我已经让吴婉说服王维，我跟他说了，如果他办不成此事，我就杀了他。韩信端着热水娓娓道来，安渡陈仓这一战，很多人说我韩信运气好，废丘这一仗，我要让天下人知道大王没有用错我。我肯定不会用错你，不要听他们。此刻这个25岁的年轻人眼里跃动着的光芒，感受着的是鱼水相融的君臣之信。如果有机会，他一定要为眼前这个中年人打下一个大大的江山。废丘之战，韩信将如何名扬天下？秦帝国最后的荣光章邯命运又会如何？继续关注东乐剧院，下一集更精彩。